昏暗的廢棄建築內寂靜無聲，沉重的靴子踏在地面，發出清脆響聲。一名武裝士兵現身，手持步槍，面罩閃爍着白光。多名士兵進入建築，分散開來，進行地毯式搜索。領頭的士兵按住耳麥，面罩光圈轉為紅色，正在掃描。空曠的紅色網格空間內回盪着詭異的嗡鳴聲。武裝士兵察覺到黑影，猛然轉過身，他舉起手中的步槍，大聲喊道：“在那邊！”一道刺眼的強光瞬間照亮了黑暗。莫里蜷縮在角落裡，被光晃得睜不開眼。他驚恐地抬起手，試圖遮擋光線，露出尖銳的牙齒。莫里赤着腳在黑暗中拼命奔跑，武裝士兵緊追不捨，紅色面罩在黑暗中閃爍。他扣動扳機，子彈擊中莫里腳邊，濺起一片火花。莫里驚恐地回頭，腳下的步伐變得凌亂。武裝士兵大聲喊道：“快把他扔出去！”一張巨大的金屬網從天而降，徹底封鎖了退路。溫暖的陽光灑在凌亂的床鋪上，莫里睜開了眼睛，手臂上布滿傷痕。他驚恐地看着四周，陽光實在太耀眼了。莫里在床上坐起身，呆呆地望着窗外。草地盡頭矗立着紅頂建築，牆上掛着告示牌：“兒童保護區。”莫里赤着腳踩在平整的地板上，對於住在廢墟的孩子，這裡太陌生了。平坦的地面，乾淨的衣服，還有按時提供的食物。莫里大部分時間都待在山坡上，他獨自坐在草叢裡，望着遠方的天空。其他小孩走過來問道：“你為什麼一個人？”他們圍住莫里說道：“我們一起玩吧。”莫里露出驚恐的神色，張大嘴巴發出尖叫。他像受驚的小獸，四肢着地拼命逃竄。其他小孩被嚇得跑開，莫里依舊警惕地趴在草叢中。一只黃蝴蝶飛過，落在他的頭頂。莫里睜大眼睛，呆呆地盯着蝴蝶。他翻過身，仰面躺在柔軟的草地。紅髮女人坐在輪椅上，靜靜地望着窗外。她不會說話嗎？女老師搖頭回應道：“她並不是有殘疾，只是還沒學會說話。不過她似乎能聽懂一些簡單的詞彙，或許該說她能理解。”救援隊的人說，她可能是和動物一起長大的。紅髮女人說道：“簡直就是現實版的毛格麗。”女老師疑惑地問道：“毛格麗？”紅髮女人忍不住笑出聲：“你們這些年輕人果然不知道啊！這也難怪，那是她出現之前很久以前的故事了。”鐘樓傳出清脆響聲，回盪在保護區上空。孩子們歡呼着湧向走廊盡頭。老師站在人群中，微笑着拍手。莫里擠在人群后方，好奇地張望着。那是什麼？老師將一封信件遞給面前的孩子。莫里正陷入沉思，耳邊傳來一個聲音。羅迪娜走近說道：“那是信。”他看着莫里，繼續解釋道：“是贊助人寄來的信，有時候他們也會寄來像那樣的禮物。你沒有贊助人嗎？”他拉起莫里的手，帶着他穿過走廊。贊助人就是負責照顧你的大人。孩子們圍坐在一起，爭論着大人是好是壞。羅迪娜大聲提議道：“好吧，就算一半好一半壞。”兩人坐在餐桌旁，羅迪娜一邊吃東西一邊吐槽：“那個叫馬修的小鬼，他上次從贊助人那裡得到了一個大玩具，他一直炫耀個不停。那東西明明是用來砸別人腦袋的。”羅迪內坐在秋千上，他一臉嫌棄地說道：“莉莉的贊助人給他買了衣服，那種滿是褶邊的裙子，真是太惡心了。”教室裡，莉莉湊近莫里，低聲說道：“喬甚至還和他的贊助人通了話，真是讓人反胃。”莫里疑惑地看着羅迪娜，羅迪娜挺起胸膛：“我嗎？我當然不需要贊助人，因為我媽媽答應過一定會來接我的，只要再睡100個晚上，她就會出現。”昏暗的燈光下，兩個小小的身影映在布簾上。羅迪娜伸出手強調道：“100個晚上轉眼就會過去的，你知道嗎？”莫里呆呆地看着他。昏黃的油燈下，羅迪娜輕聲說道：“我希望他快點來。”莫里呆呆地坐着，火光映在他的臉上。深夜裡，莫里悄悄掀開被子，爬到窗邊。窗外繁星點點，莫里眨了眨眼，星光倒映在他清澈的瞳孔裡。那些星星正在飛速掠過，他們從遙遠的宇宙深處墜落。老師手裡拿着紙偶，對着孩子們說道：“這就是他們如何變成我們朋友的。”卡洛推了推眼鏡，大聲反駁道：“那是謊話。”拉拉坐在轉盤上，疑惑地問道：“老師為什麼要撒謊？”卡洛一臉嚴肅地回應道：“顯然是因為他們覺得我們是小屁孩。”他翻開一本厚書，發出沉重的聲響。拉拉湊過去問道：“你從哪弄來的？”卡洛指着書頁說道：“從校長的辦公室裡偷拿出來的。很久以前，外星人來到了地球，巨大的彩色虛影籠罩在城市上空，新聞媒體陷入混亂，緊急播報着這前所未有的危機。各國首腦齊聚一堂，商討應對方案。”卡洛繼續講述道：“人類動用了最強大的超級武器，也就是核彈。導彈拖着長煙射向天空中的敵人。然而，就在那時，外星人伸出一根手指，輕輕觸碰了人類最引以為傲的毀滅性武器。”卡洛繪聲繪色地說道：“然後外星人把它給吃掉了，所以人類投降了。”拉拉疑惑地問道：“為什麼要吃掉它？”卡洛隨口回應道：“因為肚子餓了唄。”書頁上方的天空中，一只黃蝴蝶飛過，鐘樓再次響起沉悶的鐘聲。老師在教室裡喊道：“拉拉，卡洛！”孩子們紛紛舉起手，大聲回應着老師。老師喊着莫里的名字，莫里疑惑地轉過頭。老師彎下腰說道：“這是給你的信。”莫里伸出雙手接過那封厚實的信件。老師微笑着說道：“你現在有贊助人了，你不開心嗎？”身後突然傳來水桶倒地的巨響，莫里抱着信件回頭看去，羅迪娜站在門口，腳邊散落着玩具，她緊緊咬着嘴唇，眼淚奪眶而出。羅迪娜躲在角落，埋頭哭泣。莫里悄悄靠近，羅迪娜大聲說道：“走開！”莫里在原地轉了幾圈，放下了一塊餅乾。羅迪娜抬起頭，看着地上的餅乾。莫里爬到羅迪娜身邊，羅迪娜說道：“這是你珍視的東西吧？”他拿起餅乾，發出一聲輕嘖。其實100個夜晚早就過去了，媽媽以為我數不到100，
但我可以，我現在是孤身一人了。莫里靠在羅迪娜背上，羅迪娜破涕為笑，她看着手中的餅乾問道：“我真的可以吃嗎？”莫里盯着餅乾，流下了口水。羅迪娜笑了起來，兩人在陽光下玩耍。羅迪娜看向莫里問道：“你不會識字吧？讓我看看。”他拉過莫里，兩人湊在一起看紙上的內容。羅迪娜讀着信紙。你好，他翻過信紙問道：“沒了，就這樣嗎？”他抖了抖信封，一朵發光的藍色小花從裡面掉了出來。莫里睜大眼睛看着地上的花朵。深夜，莫里躺在育幼院的床上，手裡緊緊攥着那朵花。他湊近藍色小花，聞着淡淡的香氣，仿佛躺在花叢中。清晨的鐘聲響起，打破了寧靜。育幼院老師揮手喊道：“莫里！”他拿着信封，感嘆道：“莫里真是太幸運了。”羅迪娜看着滿屋禮物，驚訝地說道：“哇，竟然堆了這麼多！”莫里呆呆地坐在禮物堆裡。羅迪娜拆開信件說道：“信上還是只有簡單的詞，字跡還是這麼亂。”拉拉捧着畫筆喊道：“我從沒見過這麼多顏色的畫筆。”卡洛擺弄着玩偶，這個娃娃竟然會說話。羅迪娜看着滿屋禮物，他們是什麼樣的人？為什麼表現得這麼好？是因為非常有錢嗎？還是另有目的？大人們只有在感到愧疚時，才會表現得這麼親切，對吧？莫里拿起一支紅色蠟筆，張大嘴巴塞進嘴裡。羅迪娜急忙伸手阻止：“住手，莫里！”他奪下蠟筆，無奈地說道：“你這個笨蛋，這個是這樣用的。”羅迪娜在紙上畫出紅線，示範給莫里看。陽光灑進窗戶，院子裡傳來歡笑聲。院長說道：“天氣很暖和，我們來洗衣服吧。你們願意幫忙嗎？”白色的床單掛在繩上，隨風飄動。孩子們興奮地捲起褲腿，跳進木桶裡。莫里和夥伴們一起在陽光下踩着床單。拉拉抬起腳喊道：“我们的腳趾都皺了。”卡洛低頭看着木桶，真的皺了。羅迪娜一邊搓洗床單，一邊無奈地說道：“你們是笨蛋嗎？這有什麼好大驚小怪的？”莫里加快了動作，水花四濺，小孩子真有趣。羅迪娜看着他說道：“是啊，莫里，你真厲害。如果你踩得太用力，水會濺得滿地。”遠處傳來呼喊聲：“羅迪娜！”羅迪娜停下動作，疑惑地望向遠方。一個紅髮女人奔跑在草地上，大聲喊道：“羅迪娜！”羅迪娜睜大眼睛，露出驚喜的笑容。她張開雙臂，飛快地跑向紅髮女人。“媽媽！”羅迪娜撲進母親懷裡，緊緊摟住對方的脖子，開心地笑了起來。莫里呆呆地看着這一幕。羅迪娜站在走廊裡，說道：“保重，不要吃得太快，會消化不良的，明白了嗎？”莫里乖巧地點頭。羅迪娜遞過書包和鞋子：“這些全都送給你了，以後別再光着腳了，穿上這些吧。”莫里接過沉甸甸的包，呆呆地看着。羅迪娜終於忍不住，流着淚哭出聲來。她緊緊抱住莫里，大聲喊道：“莫里！”莫里睜大眼睛，靠在他的肩膀上。羅迪娜輕聲說道：“你一定要幸福。”莫里閉上眼睛，臉上露出了微笑。羅迪娜走在遠處的草坡上，她向眾人揮手。莫里站在人群中，目送着他漸漸遠去。莫里再次坐在山坡上，雖然朋友的離去讓心裡空了一塊，但他並不感到孤獨。他從懷裡取出信件，輕輕撫摸着那些信件和禮物，一直陪伴在他身邊。信紙上面寫着：“我親愛的圓圓，這件斗篷像溫暖的陽光一樣柔軟，彩色的蠟筆，會說話的玩偶，這些都非常有趣。”那些親切的信件散發着野花的清香。莫里閉上眼睛，仔細嗅聞信紙的味道。他們是什麼樣的人？為什麼對我這麼好？莫里猛地睜大眼睛，這個人會是我的媽媽嗎？他坐在風中，一遍又一遍地思考着。莫里把東西塞進書包，該去夢境冒險了。他在深夜背起行囊，悄悄離開了育幼院。再見了。莫里邁出第一步，走向未知的荒野。他穿過茂密的樹叢，來到鐵軌旁。他邁出第二步，黃色靴子踩在冰冷的鐵軌上。莫里踏上了一條未知的道路。他要去見自己的媽媽。這列無意中登上的火車，正載着他前往遠方，去尋找母親。牛群在車廂內走動。莫里從草堆中醒來。蒸汽火車穿過荒漠，在鐵軌上疾馳。莫里跳下火車，獨自站在荒野中。他在荒漠中走着，腳下沙石作響，身後的岩石滑落。他警覺地回頭，地平線處塵土飛揚，數輛摩托車疾馳而來，暴徒高舉槍支，引擎聲震耳欲聾。莫里驚恐地瞪大眼，轉身拼命奔跑。摩托車迅速逼近，將他死死圍在中心。風沙席捲荒原，逃生之路已被截斷。暴徒們圍住莫里，其中一人疑惑地問道：“這是什麼？”另一人湊近觀察：“這難道不是人類嗎？”莫里蜷縮在地上，瑟瑟發抖。暴徒嘲笑道：“你說這是人類，為什麼這麼矮？”同夥回應道：“我怎麼知道？還能賣掉嗎？”一名暴徒咽了口唾沫：“不如我們吃一點吧，這麼小，沒人會發現的，就吃一條腿。”地面突然劇烈震動，一個巨大的灰色身影重重砸在沙地上。怪物低沉地問道：“誰允許你們隨便碰它？”暴徒驚恐地求饒：“對不起，老大。”怪物看着莫里說道：“這種個頭，連塞牙縫都不夠。”他突然停下動作：“等等，這是什麼？”遠處傳來刺耳的轟鳴，一道綠光閃過，暴徒的頭顱瞬間炸裂。暴徒們驚恐地喊道：“這是什麼？這些子彈！”地平線上塵土飛揚，一輛重型摩托車疾馳而來，騎士的雙腳在風中閃爍，摩托車兩側架着機槍。暴徒指着遠方間叫道：“騎士來了！”怪物穩住身形大喊道：“別慌，只有他一個人。”暴徒們紛紛舉起手槍，對着衝來的黑影瘋狂射擊。騎士壓低車身，在密集的彈雨中穿梭，子彈在沙地上炸開，火光四濺。他猛地加速，衝向混亂的中心。騎士駕駛重型摩托在荒漠中全速衝鋒。怪物憤怒地咆哮道：“你這混蛋！”他猛地蹬地，龐大的身軀騰空而起，正面撲向騎士。騎士壓低車頭，在撞擊瞬間側滑，地面炸開巨大的火花，煙塵席捲四周。怪物穩住身形，露出一絲獰笑，
他突然察覺異樣，看向自己的手臂，皮膚上閃爍着藍色電光。怪物驚恐地瞪大眼，騎士早已飛躍至半空，摩托車在陽光下劃出一道冰冷的弧線。騎士扣動扳機，巨大的能量束貫穿天地，光芒消散後，地面留下深不見底的巨坑，怪物已化為灰燼。莫里躲在岩石後，緊緊抓着斗篷，驚恐地看着這一切。騎士駕駛摩托在沙地上畫出長長的弧線，穩穩停在坑洞邊緣。他看着眼前的廢墟，冷冷地說道：“你又這麼做了，竟敢在我的領地裡如此放肆！”莫里抬起頭，一隻巨大的黑色戰靴停在自己面前，他順着靴子向上看去，騎士正俯視着他。騎士俯視着莫里，疑惑地說道：“這是什麼情況？”莫里嚇得縮成一團，渾身不停顫抖。騎士沉默地盯着他，低聲喚道：“艾亞！”黑色小機器人艾亞飛到空中，射出綠色光束，對莫里進行全身掃描。艾亞回應道：“這是一個人類幼崽。”騎士蹲下身子，仔細打量着莫里，發出一聲長吟。他突然露出一張燦爛的笑臉，熱情地喊道：“你好啊，小家伙！”莫里愣在原地，瞪大了眼睛。騎士張開雙手說道：“你一定嚇壞了吧？別擔心，現在我在這裡。”他指着身邊的機器人：“想見見我的朋友嗎？這是艾亞，是我創造了他。看來你迷路了，我會帶你回家的。”莫里眼中閃起光芒，呆呆地看着他。騎士轉過身說道：“現在跟我來吧。”莫里邁着小碎步，緊緊跟在後面。騎士斜眼看向莫里：“現在該怎麼辦？”吃掉人類並不違法，但在社會層面上，這被視為禁忌。而且這家伙根本不適合食用，肉質也許很嫩，但肉量太少了，頂多賣300塊。不過這也是一筆小錢，要把它活着賣給洞穴裡的那些家伙嗎？有些瘋子會想要這種玩具。莫里走在沙地上，渾然不知危險。騎士盯着莫里的背影，雖然看起來很邋遢，但這身衣服質量倒是挺不錯。如果拿去拍賣的話，他突然停下腳步，轉過身說道：“等一下，小家伙。”莫里疑惑地停住，騎士伸出手捏住莫里的斗篷，這裡好像有東西。騎士的臉色瞬間慘白，冷汗直流。他誇張地大喊道：“哈哈，天哪，已經這麼晚了嗎？”他一邊後退一邊說道：“抱歉啊，我真的超級忙。”騎士猛地跨上摩托：“你能自己找到回去的路吧？是這樣嗎？太好了！”他頭也不回地喊道：“那麼我先走一步了。”騎士在沙漠中疾馳，冷汗順着臉頰流下。該死，剛才那個是標誌對吧？我差點就毀了自己的人生。艾亞說道：“這就是所謂的臨陣脫逃。”騎士憤怒地吼道：“閉嘴！剛才嚇得我嗓子都乾了。”一隻手遞來水瓶，騎士接過水瓶說道：“謝謝。”他突然愣住，動作僵在半空。他緩緩低下頭，莫里正坐在車竇裡，面無表情地看着他。騎士驚恐地尖叫道：“啊呀呀呀！”他語無倫次地喊道：“你什麼時候上來的？你是怎麼上來的？”莫里一言不發，死死抓着車轅。騎士憤怒地吼道：“你這小鬼，快下去！我叫你快下去！”摩托車猛地撞上石頭，整輛車騰空而起，在空中劇烈翻滾。騎士和莫里被重重地甩飛出去。過了許久，騎士在廢墟中睜開眼，痛苦地呻吟道：“我的頭！”他搖搖晃晃地坐起身，幾張紙片落在身上。騎士拿起紙看着，這是什麼？一封信嗎？他看到莫里，驚恐地大聲喊道：“啊呀呀呀！”艾亞開口說道：“你終於醒了，我擔心你的體溫會下降，所以給你蓋了些東西，還生了火。”騎士愣了一下，回應道：“好的，謝謝。”艾亞繼續說道：“你看起來需要補充水分。”騎士點頭說道：“好吧，那就喝點水。”莫里跑向火堆旁，抱起一個水罐走回來，腳被石頭絆住。他突然舉起水罐，將整罐水潑在骑士臉上。騎士滿臉是水，呆呆地坐在原地。莫里神色慌張，急忙蹲下身子，把散落的信件塞進包裡。騎士盯着他喊道：“是你！”莫里抱着信件，低頭躲避視線。騎士看向信封上的火漆，那個標誌絕對不會錯的。補丁，那是屬於他的7根手指之一，是宇宙的開端與終結。只有補丁的主人以及得到他許可的人才能使用這個標誌。對於其他人來說，若是敢輕率地威脅他們，就如同在加速迎接明天的死亡。死亡的陰影籠罩，如同利刃劃過咽喉。騎士摸了摸脖子，感受着殘留的寒意。但這個人類看起來有些平庸，甚至顯得有些笨拙。然而，他身上幾乎所有的物品都刻着那個標誌，甚至連這些信紙都價值不菲，抵得上1個月的伙食費。騎士嘴角微微上揚，露出一抹狡黠的笑容。如果能安全的把這個孩子送回去，一定能得到豐厚的報酬。電子屏幕閃爍着紅光，發出刺耳的警報聲。電量不足，騎士看着屏幕說道：“知道了，去休息吧。”廣袤的荒漠中，只有風沙在低語。騎士走在前面，伸出手指比劃着說道：“明白了嗎？像我這樣的救命恩人，這輩子都很難遇到，而且只有我才熟悉這片區域，對吧？我現在可是在做一件了不起的好事。”他停下腳步，回頭看向身後說道：“所以等我們到了地方。”莫里披着斗篷，遠遠地蹲在沙地上。騎士咬緊牙關，要忍住。他猛地轉過身，對着莫里喊道：“萊德大人說話的時候，你竟敢不集中注意力！”莫里睜大眼睛，嘴裡正嚼着一隻巨大的紫色甲蟲。萊德瞬間僵在原地，發不出任何聲音。他隨即衝上前去，死死掐住莫里的脖子，喊道：“你在吃什麼？快吐出來！我叫你把它吐出來！”過了許久，兩人精疲力竭地癱倒在荒涼的沙地上。萊德抓着莫里的臉，憤怒地大聲喊道：“你這個白痴，吃這種東西會死人的！給我看好了！”他捏起一隻蟲子，說道：“如果腿部像這樣發青，就說明它可能有毒；如果根部又圓又腫，或者受到威脅會變藍，那就是有毒的。”萊德看着莫里問道：“明白了嗎？”莫里點了點頭。萊德鬆了一口氣，現在應該不會再出什麼亂子了。他是這麼想的。但是莫里伸手想要觸碰複雜的機械，萊德驚恐地喊道：“別碰那個！”莫里
又跑向一株張着大嘴的食人花。萊德再次喊道：“別摸它！”轉眼間，茉莉又陷進了泥潭裡。萊德聲嘶力竭地喊道：“別過去！”好不容易把茉莉洗乾淨，對方卻又開始鬧脾氣。萊德手忙腳亂地喊道：“別生氣了。”夕陽西下，萊德拖着疲憊的身軀躺在荒涼的土地上。該死，我到底在幹什麼？篝火在荒野中跳動，茉莉坐在火堆旁，正專注地在紙上塗鴉。萊德慢慢爬過去，湊到茉莉身邊問道：“你今天在畫什麼？”茉莉興奮地舉起畫冊，嘴裡發出含糊不清的聲音。萊德看着那些凌亂的線條，無奈地回應道：“我不明白你在說什麼。”他注意到畫冊邊緣刻着幾個模糊的字跡：“茉莉是你的名字嗎？”他指着畫紙中央一個巨大的黑色身影問道：“這個黑色的東西是什麼？”茉莉停下動作，有些困惑地看着他。萊德指着自己喊道：“什麼？是在畫我嗎？”茉莉用力點頭。萊德接過畫紙，盯着上面的塗鴉看了很久。那是一個長着紅蕨、穿着黑夾克的火柴人。這是第一次有人把我畫進畫裡。深夜的荒原上，兩人圍坐在篝火旁，四周一片寂靜。艾亞閃爍着光芒說道：“你看起來心情不錯。”萊德像是被踩到了尾巴，猛地跳起來喊道：“誰說我很高興了？”艾亞湊近畫冊說道：“那麼這個圓圓扁扁的東西一定就是我了。觀察力非常出色，但缺乏一些表現力，我只能給50分。”萊德嘴角微微上揚，露出一抹得意的微笑。“你應該把這位騎士畫得更威風一點。”艾亞說道。無中生有，確實很難。深夜的荒原寂靜無聲，只有篝火在岩石間閃爍，點點星光在夜空中散開。萊德看了一眼定位儀，他站在岩石頂端，望着遠方的山脈說道：“好了，一旦我們翻過那座山丘。”身後的茉莉卻停下腳步，遠遠地落在後面。萊德憤怒地轉過身，揮舞着拳頭喊道：“嘿，聽着，如果你不快點，我就把你丟在這裡。”他的聲音戛然而止，疑惑地眯起眼睛。在荒涼的沙地上，茉莉面前出現了一隻淺黃色的小生物。萊德在遠處看着，是野生動物嗎？茉莉伸出手，想要觸碰面前的小生物，地面突然劇烈震動，一隻巨大的怪獸從沙土中猛然竄出。他發出一聲咆哮，狠狠抓向茉莉。熾熱的火光亮起，火焰瞬間爆發。萊德舉起槍怒吼道：“你到底在幹什麼？”兩隻幼崽緊緊相擁，他收起武器，衝向火場。萊德伸出手，試圖抓向火焰，那個孩子會被燒焦，不留一絲痕跡。就在這時，斗篷隨風飄動，萊德與艾亞注視着前方，火焰被逐一吞噬，消失得無影無蹤，就像一件魔法斗篷。火焰匯聚成圓點，徹底熄滅。茉莉坐在荒漠中，紅色斗篷隨風擺動。萊德衝到茉莉面前，焦急地問道：“你沒事吧？”茉莉點了點頭。萊德脫力地跪在地上，大口喘着粗氣：“嚇死我了，差點以為要完蛋了。”他突然眼神一變，舉起巨大的重型機槍，充滿殺意地盯着前方。“你們這些混蛋！”艾亞懸浮在半空中，出聲提醒道：“萊德！”兩隻幼崽躲在後方，驚恐地看着前方。萊德憤怒地轉過頭，對着幼崽吼道：“你在說什麼？你自己放火，現在還敢裝受害者？”他一把摟住茉莉，對着幼崽大喊道：“難道只有你的孩子才是孩子嗎？這個小家伙剛才差點就被烤焦了，你知不知道？”他舉起武器挑釁道：“想打架嗎？”艾亞急促地提醒道：“有什麼東西正從下面靠近。”萊德猛地低下頭，地面劇烈顫抖，巨大的脊背破土而出，巨獸徹底現身，岩石般的軀體閃爍着幽藍的光芒。萊德咬緊牙關，該死，竟然是成年體，必須先送茉莉回去。艾亞懸浮在空中，大喊道：“他過來了！”萊德護住身後的茉莉，擺出戰鬥姿態，他滿頭大汗，緊張地呻吟。巨獸緩緩低下頭，伸出巨大的利爪，靠近那兩隻幼崽。萊德一臉疑惑，他怒吼道：“你這家伙，別以為我會輕易放過你！”艾亞懸浮在上方問道：“你為什麼要大喊大叫？”幼崽慢吞吞地走過來，遞出一塊閃亮的黃色晶石。茉莉好奇地接過晶石，眼睛裡閃爍着光芒。她蹲在地上翻找背包，拿出一根潔白的羽毛作為回禮送給幼崽。幼崽開心地接過羽毛，圍着萊德轉圈。萊德手足無措地喊道：“幹什麼？那是什麼？為什麼要繞着我轉圈？”幼崽爬上巨獸的脊背，消失在荒漠盡頭。萊德看着茉莉說道：“你知道你今天差點就沒命了嗎？你能活下來全靠這件斗篷，它簡直像件魔術斗篷，能讓火焰瞬間消失。它不僅保護性能出色，應該還能調節體溫。你以前從來沒覺得冷或者熱吧？不管是誰送給你的，都要心存感激。”茉莉抓着紅色斗篷，眼睛裡閃爍着光芒。夕陽西下，天空染成了紫色，夜幕降臨，篝火在營地跳動。萊德躺在沙地上，雙手枕在腦後，他轉過頭喊道：“艾亞！”艾亞回應道：“是的。”萊德沉聲下令：“給我看關於人類的數據。”艾亞投射出全息屏幕，这是我們所有的資料。萊德若有所思地說道：“那麼那個孩子也一定有母親。人類通過繁衍後代，不像我們通過分裂。很久以前，當星球的主人們短暫離開前往太空，再次返回時，在此期間，許多生命形式誕生了。其中有一種生物極度貪婪且充滿暴力。人類，他們想要相信一切都是屬於自己的。從腳下的一棵草到其他的人類，他們的數量正在逐漸減少，並最終消失。”萊德看着夜空，事情變成這樣，看來那些強者們並不怎麼關心後代。他側過身子，看向身旁的茉莉。茉莉正裹着斗篷，在篝火旁熟睡，發出均勻的呼吸聲。萊德伸出巨大的手，輕輕靠近茉莉的小手，下意識抓住了她粗壯的手指。萊德愣了一下，看着那只柔弱的手，他沒有抽回手指，只是靜靜的守在茉莉身邊。茉莉翻了個身，鬆開手，繼續熟睡。萊德鬆了一口氣，重新躺回地面，枕着自己的手臂。黑暗中，一雙發出藍光的眼睛在寬檐帽下閃爍。神秘人低語道：“是的，大概是因為那件斗篷。”
我會找到他的，絕不會失敗。晴空萬里，白雲間劃過長長的痕迹。莫里躺在草地上，閉着雙眼，他睜開眼睛，望向蔚藍的天空。莫里在廣闊的草地上坐起身，環顧四周，這裡是哪裡？他疑惑地看向遠方。莫里在劇烈的顛簸中睜開眼，發現自己正被萊德帶着在荒野上疾馳。萊德察覺到動靜，你醒了嗎？快看那邊！他指着前方說道：“這就是那座城市。”巨大的岩石建築拔地而起，街道上擺滿了攤位，到處都是熱鬧的叫賣聲。莫里呆呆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被這宏偉的景象震撼。紅髮女人湊近喊道：“你長得真可愛啊，小家伙！”莫里被一群居民圍在中間，不知所措，周圍全是好奇的目光。萊德伸手攔住眾人：“等一下，你們知道看一眼要多少錢嗎？想看的話就付錢，快走開！”他低頭看向懷中的莫里：“你真的很受歡迎啊。”萊德抱着莫里走進酒館，路人湊過來問道：“你是這孩子的家長嗎？我能摸摸他嗎？”萊德不耐煩地喊道：“直接去問他本人。”瓦倫丁走上前說道：“發生什麼事了？你的動機是什麼？什麼時候決定養人類了？”萊德抱着莫里回應道：“這不是食物，別產生奇怪的想法。”瓦倫丁輕笑一聲：“真好笑，現在誰還吃人類？那太野蠻了。”萊德拿出一封信問道：“你見過這個標誌嗎？”瓦倫丁湊近看了一眼，驚訝地喊道：“什麼？那是支付用的標誌，我在一次貿易談判中見過，他們應該就在城裡。”萊德追問道：“這就是他們居住的地方嗎？”瓦倫丁點頭回應道：“是的，沒錯。”他看着莫里，這小家伙是黑髮，和我交易的那個人也是黑髮。萊德問道：“他們為什麼會來這裡？”瓦倫丁靠在櫃檯前回應道：“肯定是有原因的。”萊德敲了敲桌面：“總之我要住宿和能量棒，還要一個太陽能充電口。”瓦倫丁面無表情地說道：“50。”萊德震驚地喊道：“別想敲我竹槓，35就足夠了吧？”瓦倫丁反駁道：“你在說什麼胡話？你知道最近物價漲了多少嗎？這樣下去我怎麼活？”莫里坐在一旁，好奇地擺弄着艾亞。萊德咬牙切齒地喊道：“你覺得還能再騙我一次嗎？上次就是因為我太仁慈了。”瓦倫丁嘆了口氣：“好吧，算你42，不能再低了。”萊德一臉肉痛地掏出錢幣，撒在桌面上。酒館裡充滿了快活的氣息。艾亞閃爍着屏幕說道：“我還有70%的電量，要把它賣掉嗎？”萊德皺起眉頭回應道：“那樣太浪費了。你是想讓我餓死嗎？”他轉頭看向莫里，從包裹裡翻出一塊發光的礦石，遞給瓦倫丁問道：“這個能賣多少錢？”瓦倫丁接過礦石，仔細端詳：“這可是托馬斯石啊！”萊德愣了一下：“什麼？”瓦倫丁舉起礦石：“你竟然不知道嗎？”礦石在燈光下散發出耀眼的金光，萊德和莫里都被這光芒震懾。瓦倫丁看着兩人的反應說道：“哎呀，別這麼大驚小怪的！現在仔細看，原本破碎的礦石碎片竟然奇蹟般的重新拼合，恢復了原狀。”瓦倫丁繼續說道：“它能自我修復，而且因為它吸收光線，在晚上會發光。”萊德問道：“它很貴嗎？”瓦倫丁攤開手回應道：“最近這東西太流行了，現在幾乎一文不值。”萊德嘖了一聲：“我就知道。”他隨手將礦石丟給莫里：“拿去吧，莫里。”莫里手忙腳亂地去接，礦石掉在地上，發出清脆的響聲。莫里邁着小碎步追了上去，就在他伸手去撿時，另一隻漆黑的手也按在了礦石上。莫里愣在原地，抬頭看向對方，一個戴着貓頭鷹面具的蒙面人正俯視着他。蒙面人盯着莫里說道：“真可愛啊！”莫里察覺到危險，抱着礦石轉身就跑。漆黑的大手猛地伸出，死死拽住莫里的斗篷。蒙面人張開雙臂，身下浮現出詭異的紫色漩渦。莫里被丟進漩渦中心，身體不斷下墜。蒙面人從上方的洞口陰森地注視着他。莫里驚恐地瞪大眼睛，他墜入無盡的黑暗，四周空無一物。酒館內人聲鼎沸。萊德環顧四周，那小鬼跑哪去了？穿黃色斗篷的男人不滿地抱怨道：“真是的！”門簾後閃過一個身影，萊德立刻追上前去。等等，他在人群中鎖定了那個身影。那邊的家伙，給我停下！萊德緊追不捨，伸手抓向前方喊道：“我叫你停下！”面具男縱身一躍，跳下高聳的岩壁。萊德站在岩石高處，俯瞰下方。艾亞發出提示，口袋裡檢測到體溫36.8度的生命體。萊德咬牙切齒，那混蛋竟敢把莫里帶走！我必須繞到前面截住他們！他對艾亞喊道：“飛上去！”艾亞回應道：“明白。”萊德在峭壁間飛速奔馳，艾亞騰空而起，飛向城鎮上空。他閃爍着綠色光芒，發出系統提示：正在掃描城鎮。無數綠色掃描線覆蓋了下方的建築。艾亞快速處理數據，分析複雜的地形，共有14條可能路徑，根據速度和方向判定為2號路線，開始導航。萊德全速衝刺，穿梭在建築殘骸間。艾亞發出提示：前方有樓梯。萊德縱身躍下，重重落在石階上。戴面具的男人正躲在木桶後，觀察着四周。萊德避開面具男的視線，腳尖輕點粗糙的石面，借着岩石的掩護，悄無聲息地穿梭。艾亞發出指令，向左側橋梁移動。一人指着沙雕作品說道：“這是我的傑作，耗時半年才完成。”萊德飛速掠過，將沙雕撞得粉碎。艾亞再次提示，正在切換至11號路線。萊德在岩石間跳躍，緊盯着前方的目標。面具男披着斗篷，快速移動。艾亞發出提示，即將到達預定地點。萊德察覺到異樣，猛地停下腳步。前方地面閃爍着黃色警告標識。萊德站在懸崖邊緣，看着眼前的景象，他難以置信地問道：“你是認真的嗎？”艾亞鎖定了目標，屏幕上紅點閃爍，就是現在。萊德縱身一躍，從高聳的岩石跳下，他在空中調整姿態，直奔下方的目標而去。
面具男察覺到頭頂的異樣，猛地轉過身，面具下的雙眼因驚訝而瞪大。車子引擎發出轟鳴，如利箭般俯衝而下。面具男被逼停在荒野，他看着眼前的萊德，驚恐地問道：“你是誰？為什麼要這麼兄弟追我？”萊德焦急地喊道：“莫里，你在那裡嗎？聽得到就回答我。”面具男身體一顫，艾亞發出提示，正在掃描聲音，98%確定是莫里。萊德憤怒地大喊：“把我的小人還給我！”面具男疑惑地回應道：“你在說什麼？”萊德指着對方質問道：“別裝傻了，你口袋裡藏着個小人。”面具男睜大眼睛回應道：“我不知道你在說什麼，這是我一直養着的，你為什麼要找我養的東西？”艾亞再次發出提示，檢測到莫里的恐懼。萊德憤怒地咬緊牙關，雙眼閃爍綠光，他猛地拔出短槍，對準前方喊道：“你這混蛋，少廢話，快點把他交出來！”面具男語氣平靜地回應道：“不要，他太可愛了，我要親自養大他。”萊德咬牙切齒：“你這瘋子！”面具男說道：“你是萊德吧？頭腦簡單的法外之徒，還帶着違禁造物，你可是臭名昭著。你這種危險人物，怎麼養育人類？我會用更多的愛來養育他。你也是因為喜歡這孩子才留着他的吧？我有什麼不同？”萊德開口說道：“既然你這麼自信，那就問問莫里，他們更想和誰在一起？”面具男沉默片刻，回應道：“那不重要。”萊德扣動扳機，槍口發出機械聲。面具男說道：“在鎮上開槍會讓你上通緝名單的。”萊德低聲說道：“你應該知道吧？”“那不重要。”莫里驚恐的大聲尖叫：“啊呀呀！”這個黑暗狹窄的空間似乎沒有出路，但有人在黑暗中對他說話，那是母親送給他的玩偶。玩偶開口說道：“睡前別忘了上廁所。”莫里猛地睜大眼睛，面具男看着前方說道：“怎麼樣？我會慷慨地做出讓步，我要頭，身體歸你。”萊德沉思着，剩餘能量63%，足夠轟掉那家伙的頭。但如果那家伙的口袋是由肌肉組成的，被擊中的瞬間會劇烈收縮。莫里被困在肌肉組織中，不知道斗篷能否擋住那種擠壓。萊德咬緊牙關，該死！如果能先救出莫里就好了。面具男盯着萊德問道：“你在聽我說話嗎？你竟敢無視我！你這小鬼！”他的突然身體僵硬，發出一聲悶哼，大量液體噴湧而出，莫里從裂口中跌落，狼狽地摔倒。面具男渾身劇烈顫抖，他憤怒地吼道：“骯髒！竟敢尿在我的口袋裡！”他將莫里扔出口袋，隨即捂着口袋，歇斯底里地吼道：“我的寶貝！”萊德舉槍抵住面具男，他冷冷地說道：“聽好了，如果你再用那雙髒手碰這孩子一次，你就得像蛇一樣在地上爬。”莫里縮在萊德懷裡，神情呆滯。艾亞低聲催促道：“快點！”槍聲似乎太響了，會引來麻煩。萊德跨上黑色摩托車，走吧。摩托車噴出尾焰，在荒野上疾馳而去，揚起漫天塵土。遠離戰場後，他長舒一口氣，隨即大笑起來，露出尖銳的牙齒，顯得十分暢快。看到他剛才慌張的樣子了嗎？真髒！艾亞回應道：“這真是個巧妙的方法。”莫里懷裡的玩偶突然開口說道：“幹得好，莫里，我為你感到驕傲。”莫里睜大眼睛，眼中閃爍着光芒。他爬到萊德頭上，艾亞問道：“我們該往哪邊走？”萊德思索着回答：“考慮到現狀，這是最快路線。”他意氣風發，大聲宣布道：“我們去禁慾搖籃吧！”莫里興奮地抓着萊德那對黑色的尖角。萊德急忙吼道：“快下來，別再往上爬了！”艾亞無奈地提醒道：“駕駛期間，請兩位都坐好別動。”他們停下車，開始徒步攀登陡峭的山坡。莫里探出頭看向前方，一陣清爽的風吹過，眼前的景象讓他徹底愣住了。他猛地睜大雙眼，嘴巴微張，發出一聲短促的驚嘆。萊德帶着莫里穿過廣闊的山脈荒野，他們翻過巨大的古樹，在廢墟長廊中穿行。夜幕降臨，兩人在岩石下生火取暖。萊德警惕地觀察四周，帶着莫里躲入亂石堆。電子屏幕閃爍着綠光，發出避開強光的警告。萊德發現一處地下入口，他打開手電筒，光柱劃破黑暗，牆上寫着“不再戰爭”。他帶着莫里走向在深邃的隧道盡頭。萊德將莫里放在木板上，推入湍急的水流。莫里在冰冷的河水中求渡，黑暗中亮起無數紅點，成群的飛行怪物俯衝而下。萊德抱起莫里，在淺灘中奮力奔跑，躲避怪物的利齒。他們終於甩掉追兵，在岸邊稍作喘息。莫里拿着畫筆，看向疲憊的萊德。萊德靠在石壁上，任由莫里擺弄着身體。他跨上重型機車，載着莫里在夜色下疾馳。機車引擎聲打破沉默，莫里靠在萊德懷裡，望向遠方的微光。巨大的鯨群在夜空游弋，劃過絢爛的極光。萊德駕駛機車在星空下的荒野疾馳，莫里從懷裡探出頭，好奇地伸出小手。萊德低頭看向莫里，嘴角露出一絲笑意。他開啟自動駕駛模式，騰出雙手，將莫里高高舉起，讓他更靠近天空。莫里睜大眼睛，注視着頭頂掠過的巨獸，指尖仿佛觸碰到了那片深邃的星海。他伸出指尖，輕輕觸碰巨鯨的腹部，星光倒映在瞳孔裡，那是從未見過的壯麗。莫里緩緩閉上眼，陷入沉靜的夢鄉。夢裡有溫暖的懷抱，長髮女人緊緊摟着他。女人溫柔地說道：“我可愛的小圓球。”莫里蜷縮在襁褓中，感受着久違的體溫。女人再次低語道：“我的小圓球。”莫里在顛簸中睜開眼，從萊德的懷裡探出頭。萊德低頭問道：“醒了嗎？”艾亞，都是因為你。艾亞不服氣地回應道：“我很小心了，不滿意的話你自己開。”機車在雪原上疾馳，留下一道長長的痕跡。萊德冷哼一聲說道：“沒門，自動駕駛太舒服了。”艾亞嘲諷道：“沒有我你什麼都做不了，對吧？”萊德喊道：“別忘了，是我創造了你。”機車停在雪山腳下，萊德踩在厚厚的積雪上，他望向遠處的皚皚白雪，這裡一點都沒變。艾亞壓低聲音說道：“從這裡開始要保持安靜嗎？”萊德回應道：“我們看到那些家伙
在晚上活動了，如果吵醒他們被弄斷腿，我們就得繞遠路了。莫尔给你看個厲害的東西，下面真的很不可思議。艾亞說道，順便問一下，你是不是装備過頭了，還能走路嗎？莫里穿着厚重的防寒服，像个圆滚滚的球。萊德回應道，以防萬一，而且把它捲成球，不是很有趣嗎？艾亞冷冷地回應道，那是虐待。萊德追着他喊道，拜託了，就一次。艾亞突然急促地喊道，有東西在高速接近。萊德神色凝重地問道，是鎮上派來的獵人嗎？速度多少？艾亞回應道，時速491公里。萊德睜大眼睛，什麼？這種速度不可能是生物。我有種不祥的預感。他猛地轉頭喊道，計劃有變，快上車。機車在雪原上疾馳，捲起漫天煙塵。艾亞急促地報告，距離正在縮短，預計2分45秒後到達。萊德俯下身子，將莫里緊緊護在懷裡。莫里睜大眼睛，注視着飛速倒退的雪山。艾亞再次警告道，還有53秒。前方雪地突然炸裂，巨大的黑影破雪而出。艾亞驚叫道，我看到他了。萊德猛轉車頭，在雪地上畫出一道弧線。他扣動扳機，3管重炮噴射出火舌，數道能量光束劃破雪原，在機車後方劇烈炸裂。他緊緊護住懷裡的莫里，回頭看向身後的強光，那是什麼？一個漆黑的圓球在半空中緩緩凝聚，一隻巨大的黑色手掌伸向黑球。萊德被眼前的異象震撼，狂風捲起漫天冰雪，遮蔽了視線。神秘的身影在風雪深處若隱若現，黑色靴子踏碎冰層，激起陣陣寒煙。他戴着寬大的黑色圓帽，灰色披風在狂風中獵獵作響，長髮如墨色處鬚般散開，遮住了面容，散發出冰冷的壓迫感。莫里睜大雙眼，注視着眼前的陌生人。萊德看着前方，這不可能發生，我從未聽說過能操控黑洞的獵人，僅僅因為在鎮上開了幾槍就雇傭了這種人嗎？他護住懷裡的莫里，看向前方的艾亞問道，如果我全力以赴，勝算有多少？艾亞回應道，16%，如果發生自然災害，還會有7%的誤差。萊德難以置信地喊道，什麼？只有這麼點嗎？我明白了，艾亞的概率總是準確的，他確實很強，我應該避免正面交鋒。既然如此，萊德護住莫里，突然拔出巨大的手槍，對準前方，大聲喊道，就是現在！他從高空俯衝而下，劃破雲層，帶起巨大的衝擊波。萊德仰頭，大聲喊道，艾亞，解除限制器。艾亞發出系統警告，正在進入超頻模式。艾亞繼續提示道，請注意衝擊，可能導致骨折。萊德駕駛黑色機車從高空急速俯衝，他穩住車身，右手死死握住正在充能的綠色手槍。藍色光束貫穿天際，精準擊中雪山中心。巨大的能量環在半空中層層炸裂，衝擊波席捲山脈，積雪與岩石瞬間崩塌，整座雪山在轟鳴聲中劇烈震顫。萊德猛轉車把，太好了，有反應了，最大輸出，全速前進，只要能趕到那座橋，總會有辦法的。莫里躲在懷裡，瞪大眼睛看向前方，機車在雪原疾馳，身後是崩塌的雪山和漫天煙塵。萊德緊握車把，護着懷裡的莫里，從雪山頂端飛躍而下。黑色機車劃破寒風，在陡峭的山坡上全速俯衝，輪胎在雪地上留下一道深長的痕跡，帶起漫天冰屑。萊德咬緊牙關喊道，抓緊了，莫里！莫里緊閉雙眼，在狂風中大聲尖叫。萊德突然察覺到異樣，猛地看向側方，艾亞發出系統信號，我看到橋了。萊德單手穩住機車，護着懷裡的莫里，另一隻手舉起長槍，向後方連續射擊。遠處的冰橋在風雪中若隱若現。萊德舉槍瞄準後方，我明白了，雖然不知道為什麼那家伙沒有攻擊的意圖，如果能就這樣順利到達大橋的話。男人突然出現在車旁，戴着寬檐帽的藍色剪影，緊貼着機車邊緣，在風雪中高速滑行。萊德猛地睜大眼睛，什麼？男人突然伸出手，死死掐住萊德的脖子，將他從行駛的機車上硬生生地拽了下來。萊德咬緊牙關，雙腳在半空中拼命地亂踢掙扎。他舉起手槍，對着男人近距離射擊。機車在冰橋上行駛，衝向深淵邊緣。男人猛地伸手奪走萊德手中的槍，他轉過頭，冰冷的藍色雙眼盯向萊德懷裡的莫里。他緩緩伸出黑色的手，抓向驚恐的莫里。莫里的眼中充滿恐懼。男人收回掐住萊德的手，萊德帶着莫里疾馳而去，從冰橋邊緣跌落，墜向無盡的深淵。他看向上方，冷冷地說道：“你對這裡不太熟悉，是吧？”腳下的深淵之中突然傳出劇烈震動，一隻龐大的生物破開漫天風雪，從谷底衝天而起。萊德緊緊抱着莫里，穩穩地抓住巨獸的脊背。艾亞提示道：“正在回收機車。”莫里呆呆地看着前方，天空中傳來震耳欲聾的轟鳴，成群結隊的巨獸破開厚重的雲層，在雪山間盤旋飛翔。男人孤身一人站在空曠的橋面，仰望着遮天蔽日的龐大生物群。萊德緩緩睜開眼，視線從模糊變得清晰。艾亞懸浮在半空，提示道：“萊德，你呼吸困難，是因為海拔突然升高。”萊德問道：“我昏過去了嗎？”他看向莫里，緊張地問道：“莫里怎麼樣了？”莫里正安然無恙地趴在他懷裡。艾亞回應道：“他沒事。”喚醒沉睡的鯨魚是個明智的策略，當搖籃變得不適，它就會移向深谷。萊德看着周圍，成群的巨獸在雲端。我們現在在哪？艾亞提示道：“我們在城市裡。”遠方的群山之間，一個巨大的黑色球體正靜靜地懸浮着，散發出壓抑的氣息。萊德整理着頭髮，轉身對莫里說道：“好了，我們走吧。”莫里，他看着莫里的舉動，他怎麼了？莫里停下腳步，困惑地環顧四周。萊德舉起掙扎的莫里，說道：“你突然怎麼了？”“是我呀，我是萊德。”艾亞回應道：“他似乎沒認出你，因為你的頭髮變了。”萊德惱火地問道：“那我該怎麼辦？”艾亞回應道：“那麼。”他鑽進莫里的斗篷裡，趴在莫里頭頂，
萊德背着莫里，大聲說道：“莫里，別亂晃腿！”莫里嚇得縮起脖子。艾亞說道：“你們兩個太吵了。”一個聲音傳來：“你好。”侍者微微欠身說道：“歡迎來到這座城市，有什麼可以幫您？”艾亞回應道：“我們是來見補丁的。”侍者繼續問道：“能出示一下徽章嗎？”莫里坐在萊德肩上，伸手在包裡翻找。他掏出一封信，將信件遞了過去。艾亞說道：“在這裡。”侍者指着金色法陣問道：“你們要找的是哪一個？”萊德看着眼前的一幕，原來如此，從主人到成員都能使用補丁的徽章，沒想到他們會分散在不同的地方。我們該去找誰？莫里看向其中一個光點，是這個。他在包裡翻找，掏出一朵藍色小花。侍者盯着花朵說道：“能認出這個的只有一個人。”金色法陣劇烈閃烁，強光將眾人包圍。萊德走向前方的黑色入口，這是什麼？一扇門嗎？看起來像某種傳送門。他伸手觸摸黑色表面。侍者在身後說道：“別擔心，無論朝哪個方向走，你們都會到達目的地。”萊德回應道：“謝謝你。”他邁步走進黑暗，身體逐漸被陰影吞沒。前方透出光亮，景物瞬間變換，頭頂是湛藍的天空，眼前是巨大的草原。萊德感嘆道：“城市裡竟然有這種地方，那棟房子又是怎麼回事？”艾亞回應道：“看來屋主的品味很獨特。”莫里盯着遠處的房子，眼神中充滿好奇。他跳下萊德的肩膀，在草地上歡快地奔跑。萊德看着他的背影：“你的心情很好嗎，莫里？”萊德停在巨大的鐵門前，聽說沒有邀請函，進城可能會沒命。他神情嚴肅地叮囑道：“你們兩個都要緊跟着我。”艾亞回應道：“好的。”萊德研究着大門，這裡該按哪一個？莫里扒在鐵柵欄上，盯着遠處的窗戶，窗邊出現一個黑影。他睜大眼睛，屏住呼吸。那個身影突然消失，莫里急忙追上去。萊德在身後看着他，疑惑地問道：“怎麼了？”莫里突然跑向房子，萊德在鐵門後大喊：“嘿，莫里，你要去哪？”莫里沒有理會，徑直爬上了窗台。萊德氣急敗壞地吼道：“我說過一個人進去很危險，快回來，你這個笨蛋！”他憤怒地捶打着欄杆，該死，快開門！莫里跳進房間，穩穩落在地板上。走廊裡靜悄悄的，陽光穿過高大的窗戶，灑在木質地板上。莫里在空曠的走廊裡奔跑，腳步聲在木地板上回盪。他大口喘着粗氣，眼神焦急地尋找着。突然，他猛地停下腳步，睜大眼睛看向前方。鳥頭僕從看着莫里問道：“你是誰？你是怎麼進來的？”“沒聽說今天有客人。”另一名僕從回應道：“要不要去問問看？”莫里聞到一股花香，他猛然回頭，鳥頭僕從在身後大喊：“喂，等等！”莫里轉身跑向走廊深處，穿過長長的過道。他推開盡頭的大門，他停下腳步，睜大眼睛看向前方。黑暗中亮起數雙眼睛，死死盯着莫里。莫里站在高大的黑影前，仰頭望向那雙眼睛，腦海中浮現出畫面：羅迪娜在母親懷中哭泣的記憶。莫里回過神，注視着眼前的怪物。他想起母親的擁抱，眼淚奪眶而出。怪物的手緩緩伸向莫里。萊德猛地推開大門，大聲喊道：“莫里！”莫里放聲大哭，他躲在陰暗的角落，縮成一團，不停抽泣。萊德趴在地上喊道：“莫里，嚇壞了吧？我已經把事情解決了，現在可以出來了。你肚子餓不餓？我們一起去吃點心吧，或者去畫畫怎麼樣？你會乖乖聽話的吧？”他走出房間，關上門。米利亞問道：“情況怎麼樣？”萊德無奈地回應道：“好像沒什麼用，他需要一個人待會。”米利亞看着他說道：“你看起來很沮喪。”萊德嘆了口氣：“我知道，這是我第一次見他，哭成那個樣子。”米利亞低頭看着雙手：“我猜我沒想象中那麼稱職。很高興見到你，我是米利亞，是莫里的贊助人，也是佩的主人。”夜色漸深，星光灑進窗戶，萊德躺在床上，沉沉地睡去。莫里揉着紅腫的眼睛，從床底爬了出來。他爬上床，揮起小拳頭，重重砸在萊德臉上。萊德吃痛地喊出聲：“別鬧了，莫里！”他翻了個身，繼續睡去。莫里一臉不悅，悄悄溜出房間。月光灑在空蕩的走廊，他趴在地上，慢慢向前爬去。他順着氣味爬進廚房，在黑暗中四處張望。他爬上高高的台階，看到桌上擺放着水果，腦海中閃過萊德的影子。萊德拿着同樣的水果說道：“嘗嘗看吧，莫里，這可是非常稀有的美味。”莫里費力地爬上高桌，小手緊扣住邊緣。他終於夠到了水果，用力抓起一顆。黑暗中突然傳來奇怪的舔舐聲。莫里疑惑地轉過頭，米利亞正站在門口看着他。莫里驚恐地瞪大眼睛，他連滾帶爬地，躲進桌子底下的陰影中。青色的果實順着地板滾向遠方。米利亞低頭看向地面，幾個果實散落在腳邊。他彎下腰撿起其中一個，他側過頭看向莫里躲藏的方向。莫里屏住呼吸，死死貼在牆角，不敢發出一點聲音。米利亞將青色果實順着地板滾向角落。莫里躲在桌子下方，心臟劇烈跳動，緊張地盯着果實。他確認四周沒有動靜，顫抖着伸出手抓住了那個果實。米利亞躲在門後，靜靜注視着這一切。莫里捧起果實，大口啃食起來，發出清脆的咀嚼聲。他似乎放下了戒備，坐在地上繼續撿起滾落的果實。他懷裡抱着果實，大口啃食起來。米利亞躲在門後，雙眼在黑暗中發光，嘴角逐漸上揚。陽光從窗外灑進廚房，照在散落的果核上。一個聲音傳來：“安靜點，你會吵醒他的。”我也想看看，但為什麼廚房會變成這樣？莫里緩緩睜開眼，他猛地起身，快步跑出廚房。他穿過走廊，一頭撞在一雙黑色長靴上。莫里抬起頭，發出驚呼。萊德低頭看着他，露出戲謔的笑容：“你要去哪？睡得好嗎？”艾亞漂浮在空中，面部檢測到40%，你需要洗臉。莫里緊緊抱住萊德的大腿，萊德一把將他拎起，抱在懷裡說道：“怎麼了？大清早的，你這是怎麼了？”艾亞吐槽，嘴上這麼說，身體倒是很誠實。
艾亞飛到茉莉面前，嚴肅地說道：“聽着，茉莉，昨天萊德他……”客廳內，茶水緩緩注入杯中，米莉亞坐在沙發上說道：“他的語言與人類不同，我不確定，但你避難所的朋友似乎已經離開了。我只追蹤到了他回家的方向，沒想到他會來這裡，我不知道該如何表達謝意。”萊德坐在沙發上，撓着臉頰說道：“那個。”米莉亞將一個黑色方盒重重放在桌上，打開它。萊德露出遲疑的神色，他伸出手，指尖扣住盒蓋，緩緩將其掀開。盒子開啟的瞬間，耀眼的光從縫隙中噴薄而出。萊德看着箱子裡的晶體，驚呼道：“天哪，這是什麼？這是星之碎片，這至少值6萬，我要發財了。”米莉亞說道：“辛苦了，向導會帶您離開。”萊德回想起茉莉獨自坐在火堆旁，在紙上塗鴉，以及她躺在地上沉睡的模樣。萊德低聲嘟囔道：“我還不想走。”米莉亞疑惑地問道：“你說什麼？”萊德慌張地揮手說道：“你想想看，茉莉真的很喜歡我吧？她根本離不開我。如果我突然消失，她會嚇一跳的吧？其實我也沒那麼閒，所以我想留在茉莉身邊，直到她習慣為止。這就是我的意思，明白了嗎？”米莉亞問道：“你願意為我們這麼做嗎？”萊德拍着胸脯說道：“當然了，雖然相識時間不長，但我們可是生死之交。”他突然愣住，發出疑惑的聲音：“什麼？”一個高大的黑影無聲地出現在他身後，藍色眼睛閃爍寒光。萊德嚇得大聲尖叫：“哇呀呀呀呀！”米莉亞平靜地說道：“讓我介紹一下，這是我的助手吉爾，請原諒他的失禮，他以為你是想利用茉莉的綁架犯。”萊德尷尬地笑道：“我能理解他為什麼會那麼想了。”“沒關係，沒關係。”艾亞問道：“是這樣嗎？”萊德捂住茉莉的耳朵：“安靜點，反正茉莉也聽不懂這些深奧的話。”艾亞吐槽道：“那你幹嘛還捂住她的耳朵？”萊德低頭看向茉莉，溫柔地問道：“茉莉，你以前見過這裡嗎？我有事要和他們談，你先跟着艾亞去附近到處轉轉吧。”艾亞回應道：“好主意，我們走吧。”茉莉、米莉亞站在大廳中央，對着眾人說道：“歡迎各位，請隨意找位置坐下。”他環視四周，既然人到齊了，我們就開始談正事吧。我們還是沒能聯繫上沙拉姆。萊德一臉困惑地問道：“沙拉姆是誰？”身旁的鳥人族問道：“你應該知道審判者吧？”“誰不知道審判者呀？連我都知道這種事。”米莉亞繼續說道：“審判者還有生命的法則，雙臂掌控着重量的萬能，3條腿擁有平衡的權威，包括我在內，帕奇以及其他指尖共計7人被賦予了為他開啟黑洞的力量。沙拉姆就是那7人之一。他之前使用的黑洞，其實是我借給他的一小塊碎片。”大廳地面亮起，全息地圖瞬間展開。米莉亞指着地圖說道：“從這片山脈到雷登河的區域，都是沙拉姆的領地。茉莉待過的避難所就在這片森林裡，這裡都在管轄範圍內，所以必須通過沙拉姆進行溝通。即使在茉莉失蹤時，避難所似乎也無法聯繫上沙拉姆。關於茉莉的常規簡報，我們也已經好幾周沒有收到了，這就是為什麼我們搜尋她的行動遲緩了許多。”鳥人族回應道：“應該沒什麼大礙，沙拉姆是個大忙人，而且最近這段時間，他們一旦陷入沉睡，就很難再見到了。”米莉亞神情凝重地說道：“我會繼續發送信息，既然還不清楚現狀，在聯繫上沙拉姆之前，請留在茉莉身邊，不要隨意行動。”萊德點頭回應道：“明白了。”鳥人族站起身說道：“我們要開始真正的會議了嗎？”他遞過來一個托盤，上面擺着精緻的木質碗筷。萊德疑惑地看着托盤：“這是什麼？”鳥人族回應道：“這是給茉莉準備的專屬餐具，是我昨天剛做的。”萊德指着餐具大喊：“這太小了，你讓他怎麼用這個吃飯？”鳥人族委屈地回應：“可茉莉真的很小啊，只有手指那麼大，簡直像螞蟻一樣。”另一名鳥人族走過來說道：“我就知道會這樣，所以我準備了很多。這邊請。”他們推開一扇沉重的大門，展示出一張巨大的床，這是為喜歡鑽床底的茉莉準備的特大號床。有了這個，就算茉莉再分裂40次，我們也應付得來。鳥人族興奮地問道：“你覺得這個怎麼樣？”萊德看着興奮的眾人，這些家伙真是越來越起勁了。陽光灑在木地板上，茉莉在樓梯上用畫筆塗鴉，畫滿了奇怪的小人。隨後，他推開沉重的白門，好奇地探出頭，在巨大的櫥櫃間穿梭。他指着頭頂的吊燈，發出驚嘆聲。艾亞解釋道：“那是燈。”茉莉又跑到窗台邊，伸手戳了戳綠植。艾亞回應道：“那是種在花盆裡的一株植物。”茉莉跑到窗邊，指着外面喊道：“艾亞！”艾亞飛到他身邊，疑惑地看着他手指的方向。艾亞漂浮在空中說道：“那看起來是制作某樣東西剩下的邊角料。”茉莉跳上椅子，雙手撐在桌面上，桌上散落着設計圖紙，上面畫着精密的裁剪線。艾亞飛到茉莉身邊：“我明白了，這似乎是手工制作的。”茉莉疑惑地看向艾亞，艾亞解釋道：“我在說你的斗篷。”茉莉驚訝地睜大眼睛，她看向桌上的圖紙，伸手撫摸上面的線條，那是斗篷的設計圖，每一個弧度都極其精確。茉莉腦海中浮現出一個身影，米莉亞正坐在桌前忙碌。原來這件斗篷是這樣被制作出來的。黑髮女人走進房間：“你就是茉莉嗎？”茉莉嚇了一跳，從桌邊縮回身子。黑髮女人笑着說道：“看到你平安無事，真是太讓人高興了。為了阻止米莉亞小姐跑出去找你，我們可是費了好大勁。你們在這裡做什麼？”艾亞說道：“我們正在探索这座宅邸。我不明白，這種原本在田野裡的建築，為什麼會突然出現在城裡？”鳥人坐在桌前回應道：“這是一座別墅，是米莉亞小姐親手建造的。”他看向茉莉，他想試着去理解你。茉莉沉默地走出房間，她躲在厚重的木門後，悄悄探出腦袋。米莉亞站在走廊裡，神情嚴肅地注視着前方。茉莉屏住呼吸，緊緊抓着門框。米莉亞猛地轉過頭，發現了躲在門後的茉莉。茉莉嚇得縮回身子。米莉亞低下頭，長髮遮住了面容，身體微微顫抖。
萊德站在他身後，他陷入了沉思，目光深邃而冰冷。他開口說道：“目前來說，你們兩個最好能成為朋友。”米利亞絞着手指說道：“那當然很好，但是……”艾亞飛到萊德臉側問道：“你有什麼好主意嗎？”房間裡的燈突然亮起，鳥人按着開關。天哪，竟然連燈都沒開！萊德提議道：“第一步用零食誘惑他。”米利亞端着盤子說道：“莫里，來吃點餅乾吧。”莫里坐在木桶上，鳥族人正拿着餅乾餵他。萊德拿着餅乾大口咀嚼。艾亞在一旁說道：“那是每個人都能做到的事。”萊德咽下餅乾喊道：“下一個！”他看着米利亞的長袍說道：“完美，上面掛滿了餅乾和彩色蠟筆。”萊德站在一旁指揮道：“現在自然地從莫里面前走過。”米利亞點頭回應道：“好的。”他看着這一幕，我想我在莫里的畫裡見過這個場景。米利亞走向莫里，莫里正坐在地上吃餅乾，他猛地抬起頭，被眼前奇怪的裝扮嚇壞了。他張大嘴巴喊道：“對不起，我會馬上還給你的。”萊德不耐煩地喊道：“下一個！”既然如此，當然是騎摩托車的騎手。他喜歡我，所以效果會翻倍。艾亞，請把摩托車拿出來。艾亞回應道：“好的。”摩托車憑空出現在草地上，萊德扶着車把說道：“現在看着我，握住這裡。”米利亞跨上摩托車，萊德繼續說道：“然後按下這個。”米利亞猛地擰動油門，引擎發出巨大的轟鳴，摩托車像離弦之箭飛馳而出。莫里被嚇了一跳，鳥族人大喊道：“米利亞小姐！”萊德額頭冒出青筋。下一個！幾個蒙面人面面相覷，疑惑地問道：“我們嗎？”萊德指着米利亞說道：“首先穿上我的衣服，當出現危險時，你就衝過去救他。”米利亞點頭回應道：“好的。”莫里坐在地上，擺弄着手裡的包裹。吉爾巨大的身影籠罩了莫里。萊德低聲喊道：“就是現在！”米利亞猛地推開門，張開雙臂大喊道：“莫里！”然而吉爾並沒有按照計劃扮演反派，他直接倒在地上，將莫里護在懷裡。萊德氣急敗壞地衝出來質問：“我們不是說好要欺負他嗎？”吉爾抱着莫里，輕輕搖了搖頭。莫里坐在吉爾懷裡，安靜地啃着蘋果。窗外的雨聲漸弱，莫里蜷縮在寬大的床上，身上蓋着厚厚的被子，沉沉睡去。一道驚雷在窗外炸響，莫里猛地睜開雙眼，額頭上滲出細密的汗珠。他從床上坐起，大口地喘着粗氣。他呆呆地望着前方，淚水在眼眶裡打轉。窗外雷聲再次響起，莫里從床上滾落，他縮在牆角，雙手捂住耳朵，驚恐地喘着粗氣。莫里走向房門，推開一道縫隙。與此同時，萊德正埋頭苦幹，調試着複雜的設備。莫里獨自走在走廊，腳步聲在空蕩的大廳顯得格外清晰。窗外風聲呼嘯，時鐘滴答作響。他緊緊裹住斗篷，不安地四處張望。前方的大門透出微弱的光亮，莫里推開沉重的大門，躲在門後觀察。書房內爐火跳動，米利亞坐在搖椅上，背對着房門，隨着搖椅節奏晃動，他閉着雙眼，發出均勻的呼吸聲，陷入了熟睡。莫里趴在地上，避開散落的書籍，向房間中心爬去。壁爐裡的木柴發出噼啪的響聲，掩蓋了他的腳步。莫里爬到地毯中央，被一本攤開的書吸引，上面寫着兒童行為觀察。他疑惑地歪着頭，繼續向前爬行，靠近了熟睡的米利亞。窗外突然雷聲轟鳴，莫里驚恐地瞪大眼睛，下意識撲進米利亞懷裡。他揉着眼睛，害怕地縮成一團。米利亞伸出雙手，將莫里摟進懷裡。莫里呆呆地抬起頭，望着那張溫柔的面孔。米利亞依舊閉着眼睛。莫里緊繃的身體逐漸放鬆下來，依偎在溫暖的懷抱中。他靠在溫暖的懷裡，心跳聲清晰可聞。“你好，可愛的圓圓的東西。”無數美好的詞彙像花朵一樣綻放，在腦海中飛舞。那些彩色的畫筆和毛茸茸的小熊填滿了他的世界。莫里蜷縮在溫暖中，意識在星空裡漂浮。這就是母親。那些溫柔的叮囑和玩耍時的歡笑，都在這一刻有了名字。他在黑暗中找到了唯一的依靠，這就是我一直尋找的母親的味道。壁爐裡的火光搖曳，米利亞睜開雙眼，揉着額頭說道：“我什麼時候睡着的？我得回房間去。”他突然僵住，低頭看向懷中，莫里正蜷縮在他腿上，睡得十分香甜。米利亞驚呼：“為什麼這孩子會在這裡？”他嚇得魂飛魄散。從什麼時候開始的？他手忙腳亂地揮動雙臂，我該怎麼辦？到底該怎麼辦？我得趕緊叫萊德還有艾亞過來。米利亞剛要起身，卻發現莫里抓得很緊，小小的身體蜷縮着，發出平穩的呼吸聲。他看着莫里熟睡的臉，動作僵在半空，生怕驚醒了這場美夢。米利亞的眼神逐漸變得柔和，她伸出顫抖的雙手，小心翼翼地環繞住莫里的身體，將莫里緊緊貼在胸口。清晨的陽光灑向建築，萊德伸了個懶腰，張大嘴巴打着哈欠。旁邊艾亞說道：“辛苦了，花的時間比預想更長。”萊德回應道：“那時候確實讓他運行了挺久，暫時先別過度運行了。”艾亞回應道：“好的。”萊德走出房間，迎面撞見一群鳥族人僕從，他們興奮地喊道：“萊德大人，早上好！”萊德愣在原地，支支吾吾地回應。鳥族人僕從問道：“您昨晚睡得好嗎？今天起得真早呀。”萊德伸手說道：“我來拿吧。”鳥族人僕從驚喜地回應道：“真的嗎？太感謝您了，請直接把他送去給米利亞大人。”萊德快步跑下樓梯，他來到厚重的大門前，蹲下身子，讓我看看。屏幕上閃爍着警告，他仔細翻閱着，確認各項數據，出來的效果不錯。他正要繼續查看，米利亞突然出現，大聲喊道：“萊德！”萊德嚇得跳了起來，手忙腳亂地回應道：“你好，米利亞。”他平復心情說道：“你今天早上的心情看起來很不錯呀。”米利亞微微側頭，輕聲問道：“是嗎？請問你今天有空嗎？”萊德拍着胸脯回應道：“完全沒問題，我除了時間什麼都沒有。”米利亞笑着說道：“那太好了，其實是關於莫里的衣服。”萊德臉上的笑容僵住，我竟然忘了，我現在可是通緝犯。之前看到莫里
在哭，實在太吃驚了，完全把這事拋到了腦後。米利亞繼續問道：“你覺得怎麼樣？”萊德回過神來，尷尬地笑着：“挺好的，非常不錯。”米利亞轉過身：“那我們準備一下，這就出發吧。”萊德神色慌張地問道：“等一下，我們要去哪？”米利亞停下腳步，語氣平靜地回應道：“去市中心。”萊德瞪大眼睛，難以置信地追問道：“市中心？你說的市中心，難道是指那個最繁華的市中心？”米利亞的臉上洋溢着燦爛的笑容：“沒錯。”萊德僵在原地，這下徹底完蛋了。兩排侍者躬身行禮，齊聲說道：“歡迎光臨。”萊德抱着茉莉，環視四周問道：“這是哪裡？”米利亞走在前方，輕聲回應道：“這是我常來裁縫衣服的地方。”侍者展示着虛擬影像，說道：“您可以先虛擬試穿設計，現場就能進行修改。因為我們專注於全定制，所以您必須親自前來，這是我們獨特的理念。”萊德雙臂交叉站在一旁，米利亞抱着茉莉說道：“人類的衣服很難找到，比起自己動手制作，我覺得交給專業人士更好。”侍者彎下腰看向茉莉：“你好，茉莉先生，我們對您早有耳聞。”茉莉嚇得縮進斗篷裡，侍者拍手笑道：“果然我們很有威懾力，不過這也在預料之中。我們已經從米利亞小姐那裡收到了應對措施。”他伸出多條手臂，拿着餅乾和玩具，誘惑道：“這邊，請。”茉莉雙眼放光，立刻被吸引了過去。艾亞飛在空中提醒道：“這麼輕易跟過去很危險。”萊德雙臂交叉站在原地，我簡直嚇壞了，沒想到這裡竟然有直達此處的專用傳送門。米利亞站在門邊問道：“我們要出發嗎？”萊德流下一滴冷汗，有錢人果然不一樣，雖然一路上沒遇到人，但這反而更讓人不安。萊德低聲問道：“艾亞，攝像頭在哪裡？”艾亞發出嗡鳴聲：“正在掃描。由於安保措施，難以進行精確掃描，但在你身後有一個帶鏡頭的物體，前方有2個，門外5米範圍內還有安保人員。”萊德陷入沉思：我該怎麼辦？如果我現在保持安靜，直接回到大宅的話，我是不是該趕緊收拾東西，離開這個地方？簾子被拉開，茉莉穿着小熊連體衣，手裡抱着蜜罐。米利亞尖叫道：“天哪，太可愛了！”她操作着虛擬屏幕，這個怎麼樣？茉莉換上了一套帶有白色雨衣裝飾的黑色華麗禮服。米利亞捂着臉激動地說道：“太棒了，簡直太完美了！”艾亞在一旁回應道：“看來確實如此。”萊德指着屏幕，讓我也來試試。如果這樣搭配的話，茉莉換上黑色皮衣，騎着骨頭機車。萊德握緊拳頭喊道：“就是這種感覺。”艾亞飛到中間說道：“你們2個都沒品味，讓我來試試。”茉莉瞬間換上了一套圓滾滾的宇航服。艾亞滿意的評價道：“太完美了。”萊德接過茉莉，他突然意識到不對。說實話，通缉令是那個混蛋的錯，根本不是我的責任。在鎮上開槍確實違法，但那是因為茉莉被綁架了，他們應該能理解吧？而且那個混蛋的手也太多了。萊德看向前方大喊道：“米利亞，我有話要說，你知道嗎？”其實他突然想起了面具男的話，像你這麼危險的人，怎麼能撫養人類？萊德愣在原地。米利亞也曾說過，我們的向導會送你離開。萊德咬緊牙關，一言不發。他看着米利亞：“你給茉莉寫的信，我一直很好奇，那到底是什麼意思？你當時說那代表可愛的圓圈，對吧？”米利亞在斗篷裡翻找，他遞出一張照片。萊德接過照片，疑惑地看着。米利亞指着照片說道：“這是茉莉。”萊德疑惑地問道：“這個嗎？”米利亞陷入了回憶，像往常一樣：“我正在處理文件，其中有一封來自沙拉姆的信，它看起來就像城裡散發的傳單，所以我本打算忽略它。”金色光芒在掌心匯聚，開始播放影像。原來這真的是一段影像記錄。微風拂過發梢，米利亞轉過頭望向遠處的紅頂小屋，草叢中露出一個小小的白色背影。米利亞疑惑地問道：“那是什麼？”他停下腳步，仔細觀察着前方，那個背影動了一下。米利亞驚訝地睜大眼睛。茉莉獨自坐在草地上，呆呆地回過頭。米利亞喃喃自語：“太圓了，怎麼會有東西長得這麼圓？”影像播放結束，米利亞輕聲解釋道：“因為茉莉害怕相機，所以只能從遠處拍攝。她當時好像在看螞蟻。當我回過神來，已經完成了贊助流程，正在為茉莉挑選禮物，是不是有點無聊？”萊德有些局促地回應道：“沒有，這是一個好的開始，不像某個人總是讓人火大。”艾亞飛到侍者身邊說道：“茉莉經常隨地坐下。”侍者聽後提議道：“那褲子用這種材質，你覺得怎麼樣？”茉莉乖巧地坐在旁邊，看着他們討論。四周突然陷入黑暗，侍者慌忙說道：“非常抱歉，我這就把它打開。”米利亞和萊德靜靜地站在黑暗中，茉莉有些不安地抓着自己的衣角，伴隨着一聲脆響，強光瞬間亮起。茉莉下意識睜大眼睛，注視着前方，光芒越來越刺眼，逐漸覆蓋了整個視線。茉莉抬起頭，望向頭頂亮起的光源，巨大的陰影在光中浮現。她呆呆地注視着前方，呼吸變得急促，心臟在胸腔裡劇烈跳動。茉莉向前狂奔，伸出手衝向前方，她沒入強光之中。萊德露出驚愕的表情，看着眼前的一幕：茉莉撞在黑袍巨人的腿上，被反震力彈開，在地上連續翻滾。他驚恐地抬起頭，看着眼前的龐然大物。黑袍巨人抬起巨大的腳掌，向茉莉踩去。萊德急忙奔向茉莉。艾亞大聲喊道：“萊德，如果你現在出去的話！”萊德沒有停下腳步，繼續向前衝去。黑色球體中心亮起紅光，萊德注視着光源，瞳孔中倒映出紅芒。米利亞緊緊抱住他，向虛空伸出手掌，一道巨大的光束貫穿黑暗，照亮了整片空間。茉莉漂浮在星空之中，身邊環繞着藍色花朵。她呆呆地看着四周，任由身體在光芒中沉浮。茉莉沿着藍色花海從高空緩緩落下。米利亞張開手臂，大聲喊道：“茉莉，你還好嗎？有沒有哪裡受傷？”
茉莉呆呆地站在原地，滿頭大汗。艾亞飛過來喊道：“她的脈搏跳得很快。”米莉亞感嘆：“天吶，看她流了這麼多汗。”萊德神色慌張：“這裡嗎？是這裡疼嗎？”茉莉瞪大雙眼，淚水奪眶而出。她躺在床上，手裡緊緊攥着信，信封上蓋着紅色火漆。米莉亞看着窗外說道：“看來不僅僅是因為光。”萊德坐在床邊回應道：“我也這麼覺得，槍發出的光要亮得多，但他以前從沒有過這種反應。即便我不小心燒光了所有的樹，那時候的光非常刺眼，但茉莉卻安然無恙。”米莉亞看着燭火說道：“我們在大宅裡多用火焰而非電燈，是因為有記錄顯示，當茉莉的朋友和他們在一起時，只使用油燈或蠟燭。”艾亞分析道：“有記錄表明他們以前對聚光燈反應敏感。”萊德猛然醒悟：“沒錯，就是這個。”米莉亞點頭說道：“這麼想來，這次也是突然變亮了。商店裡的燈光是圓形的聚光束。”他低聲說道：“圓形的燈光。”一只手從書架上抽出一本書，陽光灑進書房，桌上和地毯上到處堆滿了翻開的書籍。米莉亞俯身在書堆中尋找線索。茉莉已經醒了過來，她站在萊德和米莉亞身前，好奇地揮動小手，嘴裡發出模糊的聲音。萊德與米莉亞還有艾亞湊在一起，仔細研讀厚重的古籍。萊德爬上高高的木梯，在牆上掛起巨大的白布，遮擋住窗外的光線。茉莉趴在寬敞的地毯上，手裡拿着彩色畫筆，在書本上認真的塗鴉。一名鳥面人悄然出現，發出信號。茉莉被一群鳥面人簇擁，走入昏暗的房間深處。他們整齊地坐着，在微弱燈光下守護着茉莉。茉莉坐在黑暗中，疑惑地看着前方。一個簡易的小劇場在微弱的光影中拉開序幕。艾亞清了清嗓子，翻開手中的書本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在森林裡住着3只小豬，幕布上投射出3只小豬的影子。茉莉驚訝地睜大眼睛，被眼前的畫面吸引。艾亞繼續講道：“還有一只大灰狼也生活在那裡。”茉莉在鳥面人的簇擁下，好奇地站起身子。巨大的狼影投射在幕布上。艾亞繼續講道：“當小豬們決定蓋自己的房子時，大灰狼正在暗中觀察。萊德躲在葉子後面，看着茉莉專注的樣子，嘴角露出一絲微笑。他拿着書看，向一旁問道：‘皮影戲？’米莉亞回應道：‘是的，我們先從方形光束開始。’等他們沉浸在戲裡，再慢慢把光束變成圓形。我們要這樣為他創造美好的回憶。”茉莉站在人群中，目不轉睛地盯着前方。圓形的燈光亮起，萊德用手比劃出狼影，米莉亞舉起小豬木偶，茉莉睜大眼睛，專注地盯着前方。艾亞翻開書本，正準備繼續講故事，她突然愣住了。書頁上到處都是茉莉用彩筆畫的塗鴉，原來是那時候畫的。艾亞有些遲疑，隨後繼續說道：“然後小豬們決定信任彼此，齊心協力一起工作。”台下的觀眾們發出了疑惑的聲音。艾亞繼續講道：“他們整合了建築預算和容積率。”米莉亞拿着小豬木偶，疑惑地歪着頭。艾亞越講越興奮，憑借建造過3座房子的專業技術。萊德看着自己的手，滿臉困惑。艾亞大聲喊道：“他們建造了一座超級無敵合金第4房，用來對抗大灰狼。”幕布上的影子戲變成了豬頭機甲，正與狼人激烈搏鬥。“放馬過來吧，大灰狼！”萊德氣得跳了起來，揮舞着拳頭吐槽道：“這到底是什麼故事？”茉莉站在人群中，張開雙臂，開懷大笑，清脆的笑聲回盪在昏暗的房間裡。萊德愣在原地，臉上寫滿了難以置信。米莉亞也呆住了，她轉過頭與萊德面面相覷。艾亞繼續講道：“就在那個時刻，從遙遠的地方，豬媽媽和狼媽媽出現了。”茉莉開心的笑聲從大宅的窗戶傳出，回盪在寂靜的夜空。沉重的黑色長靴重重地踏在木地板上，發出沉悶的響聲。一名黑衣人獨自走在空曠的長廊上，道路兩旁矗立着守衛。低沉的聲音命令道：“叫米莉亞過來。”陽光透過窗簾灑在寬大的床鋪上，茉莉睜開了眼睛，因為陽光太刺眼了。她坐起身子，疑惑地看着四周。艾亞飛到身邊：“早安，茉莉，你比平時醒得早。”茉莉伸了個懶腰，在床上翻滾了幾圈。萊德摟着懷裡的茉莉，閉着眼睛說道：“茉莉，再睡10分鐘吧。”茉莉爬下床，推開沉重的房門，跑向灑滿陽光的走廊。鳥族人僕從在走廊盡頭揮手喊道：“茉莉睡得好嗎？”茉莉沒有停下腳步，繼續向前奔跑。鳥族人僕從急忙說道：“跑起來很危險。”茉莉推開最後一扇大門，米莉亞張開雙臂迎接跑來的茉莉。今天剛好是1個月，自從這茉莉住進這裡。茉莉踩着棉花，在乾淨的地板上亂跑。鳥族人僕從尖叫道：“我剛打掃完。”茉莉停下腳步，肚子傳出咕嚕聲。艾亞飛到面前問道：“你餓了嗎？”鳥族人僕從驚呼道：“你餓了嗎？”茉莉臉色發青，虛弱地晃動着身體。仆從們立刻忙碌起來，衝進廚房，廚師揮舞菜刀，熟練地切碎蔬菜。大火在鍋底燃燒，食材在空中翻滾。茉莉張大嘴巴看着飛來的食物。鳥族人僕從擦着汗說道：“總算趕上了。”吉爾拎起茉莉，走到水池邊，他用巨大的黑手粗魯地揉搓茉莉的臉。艾亞在一旁說道：“你是在像洗衣服一樣洗她嗎？”茉莉躲在門後，偷偷看向房間裡。米莉亞正坐在桌前，專注地翻閱書籍，周身散發着光芒。茉莉看得出了神，滿地都是凌亂的畫紙。米莉亞坐在地上，我正試着臨摹單詞卡上的字母，當然全都是錯的。萊德拿起一張畫紙，上面全是亂塗的線條。米莉亞湊過來，指着線條問道：“看仔細點，這難道不有點像嗎？”茉莉無奈地說道：“現在你的判斷力也變得模糊了。”茉莉在書架前把書一本本抽出來。艾亞飛到身後問道：“要我讀給你聽嗎？”茉莉翻開厚重的書，盯着複雜的文字。艾亞看着書頁讀道：“這似乎是某種現象。”萊德湊近解釋道：“是在說分裂。我之前沒告訴過你嗎？”
雖然具體細節不詳，但方法因物種而異，甚至有數百年的差異。米利亞繼續說道：當身體壽命耗盡，細胞會進入睡眠狀態，返回原始形態，然後從一個分裂成多個。例如，我來自審判者的第4根手指進入分裂狀態時，會變得毫無防備，所以需要安全的地方。怎麼樣？對莫里來說可能有點難。莫里消失在原地，鳥族人仆從尖叫道，又在牆上亂塗亂畫。莫里被拎了起來，鳥族人仆從塞給他抹布，憤怒地喊道：給你，自己把它擦乾淨，像這樣擦。莫里眼裡含着淚水，委屈地站在走廊裡。米利亞抱起莫里，我以為你今天不會哭呢，這裡不是畫畫的地方，你不會再做了對吧？如果你繼續不聽話，吉爾會來抓你這個淘氣鬼。系統提示音響起，郵件已經送達。萊德興奮地喊道：我來，我去拿。他像一陣風般衝出去，消失在走廊盡頭。片刻後，萊德拿着信封跑回來，給你。米利亞接過信封說道：謝謝你，萊德。萊德笑着回應道：沒問題。他沉思着，太好了，這張也沒有我的懸賞令。米利亞盯着信件，臉色突然變得陰沉。萊德察覺到異樣，愣在原地。米利亞眼神冰冷地說道：我們要談談嗎？萊德緊張地回應道：怎麼了？他流下一滴冷汗，不知所措地站在原地。他穿過走廊，心跳快得要炸開。我應該先開口才對。米利亞伸出手，掌心躺着幾塊黑石。看這個。萊德驚恐地瞪大眼睛。米利亞繼續說道：這是通往審判者房間的石頭。萊德愣在原地，什麼？難道他察覺到了什麼？米利亞語氣平靜地說道：我聯繫了審判者。萊德如墜冰窟，身體不由自主地顫抖。他舉報我了嗎？他知道多久了？別告訴我，他一直讓我放鬆警惕，就是為了把我關進監獄。米利亞繼續說道：萊德，你有沒有想過加入補丁？米利亞有些遲疑地問道：是不是太突然了？萊德回應道：不是那樣的。米利亞解釋道：我向審判官發了信息，請求讓莫里成為族群的一員，隨後收到了回復，讓我們過去一趟。如你所知，目前還沒有關於人類的相關法律或先例，所以我想他們是打算親眼確認一下。雖然還沒收到沙拉姆的消息，但他們一直鼓勵我去做這類事情，所以應該沒問題。如果莫里被注冊為族群成員，鎮上發生的事情就會被視為對族群的正式攻擊，這樣我就能強力保護你的安全。等撤銷通緝令後，你也會加入族群。萊德大聲喊道：你從什麼時候開始知道的？米利亞回應道：從一開始就知道了。萊德難以置信地問道：那你還讓通緝犯進你的家？那可是個逃犯。米利亞解釋道：那是因為莫里當時一直在哭，他看起來真的很依賴你。如果發生意外，我想我也能制服。你之前告訴過我你是如何遇到莫里的，所以我當時就在想，這就是你被通緝的原因吧。雖然秘密處理掉那個人很容易，但那並不能讓你的通緝令消失。萊德回應道：我想也是。米利亞伸出手，這可能沒有你旅行時那麼刺激，但我希望你能留下來陪我們。為什麼不認真考慮一下呢？萊德回應道：我會的。他推開房門，走在長廊上，莫里躺在地上。萊德疑惑地問道：怎麼回事？你為什麼睡在這裡？他彎下腰，把莫里抱在懷裡。哎呀，看着萊德問道：你怎麼穿成這樣？是發生了什麼好事嗎？萊德大聲反駁道：才沒有。他認真整理好莫里胸前的斗篷。莫里提着小包站在窗前，萊德誇獎道：你看起來很整潔，第一印象很重要，我可是花了不少心思準備的。大廳裡的鳥族人叫道：屏幕準備好了。萊德看着莫里說道：別緊張。米利亞回應道：該冷靜的人是你吧？萊德低頭看着莫里，他輕聲叫道：莫里，把包給我吧，我來替你保管。他接過莫里的包，打開繩結說道：讓我看看，我不能陪你進去，但我會就在附近，好嗎？莫里握緊礦石。米利亞走上前說道：莫里，如果覺得太難了，可以請求推遲。你確定自己沒問題嗎？莫里點了點頭。米利亞走向黑色屏幕，我得先過去向他們打個招呼，你們两個先等着，然後按照我們練習的那樣去做，明白了嗎？米利亞穿過屏幕，消失在房間裡。莫里站在原地，緊張地抓緊胸前掛着的礦石。他邁出沉重的腳步向前走去，身體被黑暗吞沒，穿過虛無的邊界。萊德坐在屏幕前，神情嚴肅地注視着審判大廳的動向。米利亞披着長袍，走在空曠的審判大廳中央。他停下腳步，抬頭望向高處，碎石在空中漂浮。萊德坐在屏幕前，額頭滲出冷汗，他緊緊盯着畫面，不敢有一絲鬆懈。身邊的鳥族人也屏住呼吸。一道耀眼的白光透出，照亮了無盡的黑暗。巨大的星雲虛影在黑暗中緩緩升起，體內流轉着璀璨的星河。審判者俯視下方，低沉地說道：米利亞。萊德盯着屏幕，瞳孔微微顫動，顫聲說道：那是審判者。吉爾按住莫里的肩膀，低聲說道：莫里只看着米利亞，一直往前走。莫里深吸一口氣，邁步走進光圈。他緊張地走向大廳深處。鳥族人興奮地大聲叫道：這就是每個周末玩銀子遊戲的結果。另一只鳥族人誇獎道：真是太可愛了。莫里在空曠的大廳中走着，心跳聲在耳邊回盪。米利亞站在星光中，靜靜等待着他。莫里停下腳步，抬頭望向上方，高大的面具隨從靜靜佇立在陰影中，面具上的圓環閃爍着冰冷的光芒。莫里重重摔在地上，斗篷在塵土中翻滾。萊德注視着眼前的屏幕，米利亞驚呼道：莫里！守衛一把抓住莫里的手腕，你沒事吧？莫里瞪大眼睛，身體止不住的顫抖。米利亞焦急地喊道：等一下！守衛伸出手抓向莫里，米利亞大聲制止道：別碰他！莫里的瞳孔剧烈收縮，他一口咬住對方的手臂。守衛憤怒地吼道：你在幹什麼？快住手！米利亞猛地揮動手臂，掌心凝聚起黑色能量。守衛冷冷地說道：這裡禁止使用能力。米利亞手中的能量瞬間消散在空氣中，
一道強光貫穿黑暗，莫里的身影被光芒吞噬。米利亞驚恐地張大嘴，看着眼前的異變。萊德咬緊牙關，眼睛劇烈震顫。莫里墜入旋轉的漩渦，身體在黑暗中不斷下沉。審判者沉聲說道：“米利亞，這種情況需要一個解釋。”萊德猛地揮動手臂，憤怒地吼道：“這簡直是一派胡言！”米利亞坐在沙發上說道：“他們認為莫里極度不穩定，而且似乎覺得這都是因為我的緣故，所以他們決定將他留在審判者的領地。”莫里憤怒地攤開手：“他們憑什麼這麼說？”米利亞平靜地回應道：“冷靜點。”他低下頭，陷入沉思。搜查隊為什麼會出現在審判者的房間裡？審判者的三族開口說道：“我不明白，一個人類怎麼可能一路來到這裡？那不是那個年紀的人類可以獨自跨越的距離。”萊德問道：“那是什麼？”身邊的鳥族人解釋道：“那是審判者的三族。”米利亞震驚地反駁道：“什麼？”審判者的三族俯視着下方說道：“我們坦誠一點吧，你如此渴望那個人類，甚至讓你的僕人偷偷將他帶出避難所，不是嗎？”米利亞大聲反駁道：“莫里是自己離開的。”審判者三族質問道：“一個人類嬰兒怎麼可能跨越邊界？”米利亞解釋道：“我用勞德布料為他做了衣服，似乎這就是他能跨越邊界的原因。”審判者三族追問：“你是在得知邊界會變弱後才特意制作的嗎？”米利亞果斷回應道：“不，我只是在記錄中讀到過，人類嬰兒會被微小的東西削弱，所以我把衣服送給他，只是希望他能健康成長，沒有別的目的。因為幾個月沒收到避難所的消息，我們很擔心，所以我派僕人去查看，發現莫里失蹤後，我們才開始追蹤他的下落。當莫里到達這座城市時，是一位旅行者帶他來的。”審判者三族問道：“那個旅行者現在在哪？”米利亞沉默片刻，輕聲回應道：“他已經不在城裡了。”審判者三族說道：“所以這件事已經無法證明了。”米利亞低聲說道：“是的。”審判者三族質問道：“在市中心時，旅行者曾弄丟了孩子，孩子撞到了一個市民，差點被對方綁架，旅行者使用了暴力，孩子差點受了重傷。你意識到問題的嚴重了嗎？”米利亞低頭回應道：“是我太粗心了，我很抱歉。”審判者三族冷冷地宣判：“這個人類沒有資格留下，我建議將他重新安置到一個受限區域。”米利亞震驚地抬頭說道：“請考慮一下孩子的心理負擔，他必須適應全新的環境，即便那裡看起來和我們相似，但居住的人類完全不同。莫里根本無法適應，他要怎麼生存？”審判者三族問道：“那個幼小的人類，他甚至無法與人類交流，也沒有正常說話的智力。米利亞，你也這麼認為嗎？”米利亞握緊拳頭回應道：“他只是還不流利，但他能清晰地表達情感，請讓我和他談談。”審判者沉默片刻說道：“我會考慮的，會優先考慮人類孩子的幸福與安全。今天就到此為止，所有人散會。”米利亞沉默地轉過身，拖着長袍走下台階。他獨自穿過空曠的走廊，身影顯得有些落寞。虛空中傳來微弱的聲音：“米利亞。”米利亞停下腳步，側過頭看向黑暗深處。這是審判者的命令。他眼中的白光微微顫動，神情顯得有些哀傷。莫里小小的身影從遠處飛奔而來，米利亞張開雙臂，將他緊緊摟在懷裡。審判者的聲音傳來：“他們的壽命不像我們這樣漫長。當生命之火熄滅，隨之而來的沉默將無止境的蔓延。你能承受那樣的結局嗎？”鳥族人僕從看着屋內，問道：“情況怎麼樣？”另一名鳥族人僕從嘆氣道：“我們該怎麼辦？”米利亞看起來很消沉，已經過了1周，他幾乎沒吃什麼東西。萊德看着眾人說道：“也許我該在下次審判出面說明情況。”鳥族人僕從立刻回應道：“那只會讓事情變得更糟。”吉爾說道：“難道你不明白嗎？米利亞為什麼要在法官面前撒謊？沙漠裡的人都知道你是個魯莽的法外之徒，連米利亞都受到了懷疑。你覺得他們會相信你嗎？你已經臭名昭著了，你總不會想辯解說自己不知道擁有知識的造物是違法的吧？如果我們沒有計劃就行動，他們會直接沒收艾亞。”萊德憤怒地咆哮道：“你竟敢這麼說！你以為你是誰？是我創造了艾亞，她是屬於我的。”艾亞冷靜地回應道：“他們只是說有這種可能，請先冷靜下來。”萊德憤怒地轉身離開，他獨自走在長廊，陽光穿過窗戶，在地板留下陰影。他咬緊牙關，眼神變得銳利。提示音說道：“包裹已送達。”萊德停下腳步，走向走廊盡頭的木門。他看着手中的包裹，露出驚訝的神色。桌上的文件散發微光，那是探視請求的信件。米利亞靜靜坐在桌後，長髮如雨一般垂下。萊德猛地推開房門，對着屋內大喊道：“米利亞，這是我之前發出的探視請求的回應，他們同意讓我們見莫里了。”米利亞猛地站起身，雙手顫抖。萊德走進房間，將信件遞給米利亞。莊園內變得忙碌起來，鳥族人僕從們搬運着物資，說道：“我準備了莫里愛吃的食物，裡面還有手工果汁。”另一名鳥族人僕從問道：“這些玩具夠嗎？”他們說還會幫忙刷牙，我們要不要再加點餅乾？米利亞看着忙碌的眾人，輕聲說道：“謝謝大家。”他走向房間深處，身影消失在黑色門扉中。萊德注視着他離去，兩名護衛走上前，擋住了去路。護衛看向米利亞說道：“我們是來護送你的。”護衛側過身子說道：“這邊請。”米利亞在護衛引導下穿過幽暗的通道，他抬起頭望向遠方，前方出現巨大的黑色懸浮尖塔，聳立在雲端深處。一艘黑色運輸機從雲霧中緩緩升起，米利亞獨自坐在機艙內，低頭看着手中的塗鴉，那是莫里畫的，畫着萊德和米利亞，中間還有艾亞。米利亞撫摸着畫紙，他深吸一口氣，沒錯，
我必須保持堅強。艙門向兩側滑開，護衛站在門邊守候。米利亞走進實驗室，白色的燈光有些刺眼。房間中央擺放着床鋪，無數管線連接着上方。莫里趴在地上，雙眼緊閉。米利亞顫聲問道：“這裡發生了什麼？”研究員愣了一下，回應道：“你說什麼？”他指着記錄板繼續說道：“實驗體1125一直拒絕進食，我們正在強制補充營養。”米利亞追問答：“他不肯吃東西，從什麼時候開始的？”研究員翻看着資料說道：“讓我看看，自從他來到這裡，就一直是這樣了。斗篷因為安全隱患已經被沒收了。他表現得極其暴力，咬傷了這裡所有的員工。為了減少刺激，我們禁止了身體接觸。當實驗體1125醒來，你可以從這裡和他說話，請在這裡簽字。”米利亞低着頭，陷入了長久的沉默。研究員輕聲問道：“米利亞小姐？”米利亞回過神來，我的意思是，他指着帶來的包裹，這些是莫里喜歡的食物，他可能會吃這些，我已經切成了小塊，請一個一個餵給他，別讓他喝果汁太快。還有，這是他經常玩的玩具。米利亞突然轉身，請等一下。研究員停下動作，疑惑地看着他。莫里背後的管線微微晃動，他似乎聞到了熟悉的气息，艱難地撐起身體。米利亞，莫里拖着沉重的管線，在冰冷的地板上爬行。他来到玻璃牆前，用力拍打着透明的阻隔，大聲呼喊道：“米利亞！”他小小的身體在顫抖，眼眶裡噙滿了淚水，聲音變得沙啞。米利亞！莫里張大嘴巴，用盡全身力气哭喊道：“米利亞！”警報聲響徹房間，研究員慌亂地操作面板，怎麼突然發作了？他對着麥克風大聲說道：“沒事的，快冷靜下來。”系統發出冰冷的提示音，正在注射镇靜劑。粗大的管線開始運作，藥液注入莫里體內。莫里的動作變得遲緩，拍打玻璃的手漸漸脫力，他眼神渙散，身體順着玻璃滑落。夜色籠罩着宅邸，萊德開口問道：“米利亞在哪裡？”鳥族人回應道：“還在房間裡。”萊德繼續問道：“要給他送飯，順便問幾個問題嗎？”鳥族人果斷拒絕道：“不，我從未見過米利亞露出那樣的表情，如果現在去打擾他，整座宅邸都會爆炸的。”萊德無視阻攔，走向房間。鳥族人在身後呼喊道：“等等，萊德！”萊德推開房門，走進昏暗的室內。米利亞坐在搖椅上，背對着門口。萊德看着他的背影：“米利亞，我們談談吧。”米利亞低聲回應道：“對不起，萊德，我想一個人待着。”萊德停下腳步，看向凌亂的桌面，桌上堆滿了書籍，他的眼神變得凝重。辭職信。他猛地抬頭看向米利亞：“別告訴我，你打算放棄莫里了？你是在開玩笑嗎？”他憤怒地質問：“你今天不是才去見過莫里嗎？你怎麼可能放棄他？莫里對你來說，難道只是個物品嗎？是可以隨隨便便交給別人的東西嗎？”黑色陰影瞬間爆發，席捲了整個房間。萊德被這股力量震懾，驚恐的後退。米利亞緩緩站起身，周身纏繞着不祥的黑色氣息。他語氣冰冷的警告：“別惹我生氣，萊德。”無數隻金色的眼睛在他的髮絲間睜開，散發出恐怖的威壓。“我只是在做目前對莫里最好的選擇。”萊德咬牙切齒地吼道。“所以這就是你所謂的最佳選擇嗎？你所謂的最佳選擇就是從這場戰鬥中逃跑嗎？”米利亞大聲反駁道：“我沒有逃跑。莫里現在拒絕進食。”萊德震驚地問道：“什麼？你再說一遍？”米利亞咬牙繼續說道：“莫里一直躺在那裡，什麼東西都不肯吃。自從2周前審判發生之後，他就一直是那個樣子。”米利亞咬緊牙關，淚水從眼眶滑落，他身上插滿了那些該死的營養管，周圍的空間開始崩裂。米利亞與萊德對峙在漆黑的虛空。米利亞說道：“是我太貪心了，我明明知道人類的壽命很短暫，我借口聯繫不上莎拉姆，沒有把莫里送回避難所。我只是想建立某種聯繫，想在一起待得更久一點。那段時光真的太美好了，我以為莫里也一定會感到幸福。但如果這一切其實都只是為了滿足我的一己私欲呢？這場戰鬥拖得越久，莫里就會變得越虛弱。如果莫里因此生病，如果這一切導致了死亡……”萊德猛地衝上前，雙手死死按住米利亞的肩膀。他憤怒地吼道：“你這個白痴，別說這種軟弱的話，你似乎已經忘記了莫里那家伙簡直小得要命。”艾亞愣在原地，疑惑地問道：“什麼？”萊德繼續吼道：“就是小得要命。你自己剛才也說了，哪怕走錯一步都可能是致命的。嬰兒就是這種生物，哪怕看起來很結實。”他煩躁地抓着頭髮。“我們第一次見到莫里是在紅色沙漠裡，所以那絕對不是一切的開始。”艾亞看着萊德，疑惑地問道：“你到底在說什麼？”萊德瞪大眼睛吼道：“你真的還不明白嗎？我是指莫里。連我這樣的人想要跨越那麼遠的距離來到這裡都非常困難，莫里卻用那麼弱小的身體做到了。他只是想見到你，想和你在一起。莫里從未想過要離開你身邊。”米利亞的淚水奪眶而出。萊德繼續吼道：“那種想要回去的眼神，我一次都沒有在他眼裡看到過。你難道打算讓他所有的努力都變得毫無意義嗎？”米利亞說道：“我今天接到了一個電話，他們說會在禁區裡為莫里尋找合適的人類父母。人類說孩子應該由母親來撫養，我該怎麼辦？”萊德憤怒地吼道：“誰在乎那種事？我們也可以做到那個所謂的母親的角色。”米利亞愣在原地，淚水掛在眼角，難以置信地問道：“什麼？”艾亞說道：“好了，讓我們再過一遍。”萊德張開手臂說道：“為了贏得這場審判，我們需要證明我們比禁區的任何母親都更加優秀。”鳥族人問道：“具體來說，我們應該在哪些方面表現得更出色？我的意思是，我們應該擅長什麼？”艾亞展示着資料，根據數據顯示，人類擁有性別，並通過生育後代來繁衍種群。他們認為最理想的情況是2名成年人類通過名為婚姻的契約，共同撫養孩子。這2個人被稱為夫妻或者父母。
萊德回應道：“原來如此。”他看向米莉亞：“那我們現在就是夫妻了。”米莉亞說道：“夫妻嗎？這個詞聽起來莫名有些可愛。”鳥族人看着吉爾問道：“吉爾生氣了嗎？”艾亞問道：“這裡有爸爸和媽媽，你想成為哪一個？”順便一提，在被問到更喜歡爸爸還是媽媽時，89%的人選擇了媽媽。米莉亞說道：“那我要當媽媽。”萊德問道：“也可以有2個媽媽，對吧？”艾亞回應道：“雖然數據不多，但我覺得應該沒問題。”鳥族人提議道：“不如強調我們很強。聽說人類喜歡戰鬥。”艾亞翻閱書籍說道：“這上面說人類也會用財富來衡量實力。”萊德自信地說道：“如果是那樣的話，我們就沒什麼好擔心的。”艾亞反問答：“但是其實很窮，不是嗎？”你這小鬼真是太小氣了。鳥族人提議道：“或者我們能證明一些別的東西。”米莉亞問道：“證明什麼？”鳥族人說道：“我們可以證明大家比誰都更愛茉莉。”米莉亞問道：“可是我們要怎麼證明？”一只鳥族人自豪地說道：“我抱過茉莉大約600次。”另一只鳥族人回應道：“茉莉踩過我大約400次。”同伴驚嘆道：“天哪！”一只鳥族人難過地說道：“我好像只訓斥過茉莉，我當初就該讓她隨便在牆上畫畫。”鳥族人們互相安慰道：“我們也幫了茉莉很多，對吧？”一只鳥族人挺起胸膛：“我最用心地準備茉莉的伙食，她從不剩我做的飯。說起來，我上次做的東西呢？”米莉亞回應道：“被退回來了。她現在拒絕進食。”鳥族人們陷入了打擊，他們看着滿地書籍：“這就是我們從避難所得到的全部資料嗎？”同伴回應道：“是的，溝通從一開始就不太順利，我不確定這些數據是否真的有用，我們的信息還是太匱乏了。”米莉亞站起身說道：“我需要見沙拉姆。”鳥族人問道：“難道說你打算在沒有邀請的情況下直接過去嗎？”吉爾大聲喊道：“這太危險了！”米莉亞看着資料說道：“我們現在的資料非常有限，沙拉姆是我們之中最了解人類的人，而且茉莉被發現的地方就在沙拉姆領地旁邊，他可能掌握着茉莉被救出前的資料。”鳥族人說道：“但是沙拉姆現在可能待的地方是……”米莉亞面色凝重：“是遊樂場，对吧？”萊德問道：“遊樂場是什麼？”米莉亞解釋道：“那是沙拉姆為人類準備獨立領地前所創造的空間。沙拉姆是我們7個人中最古怪的一個，他動用全部力量，只為了收集自己喜歡的東西。沙拉姆將那個空間稱為遊樂場。”萊德想象着畫面，疑惑地說道：“遊樂場？”吉爾回應道：“事情沒那麼簡單。如果沒有主人的允許，擅自進入那個空間，你的自我意識會崩潰，最終陷入瘋狂。而且我們並不知道沙拉姆具體在哪裡，沒有邀請函就進去，實在太危險了。”米莉亞眼神堅定：“我還是得去。”萊德說道：“好吧，那我們快點準備。”米莉亞驚訝地問道：“你也要跟我一起去？”萊德理所當然地說道：“那是當然，我們不能再坐視不管，畢竟我們都是媽媽。”艾亞吐槽道：“你從一開始腦子就不太清醒。”吉爾說道：“請允許我也一同前往，我會確保主人的舒適。”鳥族人無奈地說道：“但到頭來還是得靠米莉亞來保護你們2個，你們2個真的能幫上忙嗎？”米莉亞回應道：“當然可以，如果我分給吉爾一點黑洞能量，他能在遊樂場裡獨立行動大約1天。如果我們分頭行動，就能更快找到沙拉姆。我以前從沒旅行過，所以請帶路吧。”萊德和艾亞。萊德回應道：“明白了。”萊德看着被打開的盒子，感嘆道：“真沒想到這輩子還能見到心之碎片被派上用場。”鳥族人說道：“當初為了不讓你用它來尋找茉莉，我們可是費了不少勁。”艾亞問道：“你打算用它做什麼？”米莉亞握住心之碎片，它會帶我們去想去的地方。他猛地發力，將碎片捏成粉末，但因為我們沒有信物，也沒有邀請函，不知道出口會通向哪。大家都靠近我。米莉亞釋放能量，腳下展開巨大的黑色星雲漩渦。萊德和吉爾站在漩渦中心，鳥族人們在四周注視。黑色霧氣升騰，將3人徹底包裹。轉眼之間，3人出現在高空。萊德在空中失去平衡，四肢亂舞。3人從陰雲密布的天空急速墜落，海浪拍打着礁石，濺起巨大的水花。黑色長靴踩在濕漉漉的岸邊，3人站在荒涼的海岸礁石上，背後是陰沉的大海。3人穿過廣闊荒原，走向遠處的雪山。巨大的飛行生物如魷魚般穿過雲層，掠過眾人頭頂的懸崖。萊德踩着水底的沉木，在幽暗的沼澤中穿行。米莉亞停下腳步，來到巨大的石門前，古老的遺跡高聳入雲。米莉亞搖了搖頭，萊德摸着臉頰，看向眼前的石門。2人繼續邁步，向沼澤深處走去。迷霧籠罩着森林，樹根處生長着異色蘑菇。茉莉停下腳步，疑惑地看向身後，樹幹上倒掛着巨大的骸骨。萊德嚇得臉色慘白，僵在原地不敢動彈。他無聲地躲在米莉亞身後。萊德與米莉亞穿過森林，走過金色的原野。黃昏的天空中，巨大的水母在雲端漂浮。夜幕降臨，繁星灑滿草地。吉爾搖了搖頭，米莉亞精疲力竭地坐倒在地上。洞穴內燃起火堆。萊德問道：“你還好嗎？”米莉亞回應道：“有點尷尬，快100年沒這麼活動過了。”他仰望星空說道：“真漂亮。”火星在黑暗中跳動。米莉亞低下頭：“茉莉也會很喜歡看這個的。”萊德回應道：“是啊，你說的對，我敢肯定，他肯定會先把它塞進嘴裡，所有東西都會進他嘴裡。他會忙着躲避我們的阻止，拼命跑開。”吉爾回應道：“我們的行李可能也增加了67%。”萊德點頭說道：“是啊，那個小家伙需要很多東西，行李箱可能比他的身體還大。”吉爾沉默片刻說道：“老實說，起初我不理解米莉亞小姐
人類對我們來說並沒有什麼特別的，但在每天協助米莉亞小姐之後，我也自然而然的花了更多時間照顧茉莉。茉莉坐在地板上，大聲哭鬧着，因為被阻止吃土，她顯得非常委屈。吉爾無奈地將這個小家伙抱在懷裡，茉莉趴在他的肩頭，漸漸安靜下來。這個人類孩子和我預想的很不一樣，難以溝通，更加不衛生，又濕又熱。茉莉趴在吉爾肩頭，淚水打濕了衣襟。吉爾伸出手輕拍茉莉的後背，我再也不想看到那種表情了。萊德與米莉亞靜靜地聽着他的話，星空漸漸隱去，山洞裡的火光熄滅。三人來到懸崖邊，四周彌漫着濃霧。萊德站在岩石邊緣，腳下的碎石滾落深淵。他看着下方的萬丈深谷，額頭滲出冷汗。米莉亞轉過身，朝他伸出一隻手。茉莉伸手回應，緊緊握住他的手。巨大的骸骨散落在地。萊德穿過陰暗的岩壁，仰望眼前的巨大石門，門上刻着古老的圖騰，無數小人正跪拜太陽。三人走向山壁，巨大的石門嵌在岩层間，散發着古老的气息。萊德穿過大門，身影沒入黑暗的陰影。三人走進宏偉的遺跡，四周矗立着巨大的石柱。空曠的大廳寂靜無聲，腳步聲在石壁間回盪。黑暗深處突然傳來一陣窸窣聲。萊德與米莉亞警覺地看向前方，石柱底部的陰影中有什麼東西正在靠近。兩隻毛茸茸的小生物一前一後探出頭來，他們怯生生地打量着眼前的陌生人。萊德看着前方問道：“那是莎拉姆嗎？”米莉亞回應道：“不，那是。”萊德伸出手掌，綠色光芒猛然揮向他，黑暗中浮現出一個身影，衝破煙霧向三人襲來。他與吉爾擦身而過，伸手抓向前方，試圖截住米莉亞。吉爾在遠處喊道：“米莉亞大人！”米莉亞站在原地，雙眼迸發出強烈白光。她抬起手指指向前方，一道巨大的紫色光環在半空中轟然炸裂，巨大的黑色球體在空曠的遺跡中消散。米莉亞驚訝地喊道：“納帕爾！”納帕爾懷裡抱着小熊，坐在石塊上，大笑道：“嚇死我了！我還以為是野獸，正打算抓住它呢，真沒想到會是你。已經過去150年了吧？”米莉亞輕聲回應道：“抱歉，納帕爾，沒打招呼就過來了。”納帕爾擺着手說道：“完全沒關係，我很驚訝你能來這裡。如果莎拉姆大人在，一定會非常高興的。”米莉亞愣在原地，低聲問道：“什麼？”萊德流下冷汗，難道莎拉姆不在這裡嗎？納帕爾疑惑地歪着頭，你這是什麼意思？他突然反應過來，猛地合十雙手喊道：“對不起，我完全沒考慮到那方面。避難所原本不歸我管，我從沒想過會發生這種事。”米莉亞說道：“傷害到自己人，真的非常抱歉。”納帕爾擺手回應道：“請不要在意，人類會變得激動，也是可以理解的。當時我們正在執行營救任務，但在那個孩子看來，綁架者就出現在眼前。救援結束後，我們才意識到那裡可能有野生動物。我們的搜尋隊看起來可能很粗魯，但他們很強悍，所以請不要擔心。”米莉亞沉默片刻，低聲說道：“我明白了，莎拉姆已經進入了分裂狀態。我終於明白了，為什麼莎拉姆的族人會在審判者的房間裡。”萊德驚訝地喊道：“什麼？”米莉亞繼續說道：“勞德的結構並不足以強大到突破邊界。莫里之所以能輕易離開那個領域，是因為莎拉姆因分裂而變得虛弱。”他看向納帕爾，開口問道：“審判者在保護莎拉姆嗎？”納帕爾點頭回應道：“是的，審判者的領域是宇宙中最安全的地方。幸運的是，他們提供了一個分裂所需的場所。所有親信都已經一起進入了分裂室，其餘的人正在守衛周圍，並全身心地奉獻給審判者。我留下來是為了管理這個遊樂場。雖然自己說有點尷尬，但莎拉姆大人是個性格隨性的人，他進入分裂期時在太突然了。”回憶中，納帕爾曾問道：“是不是該分裂了？”莎拉姆擺手回應道：“我最了解自己的身體，絕對不是現在。”結果下一秒，莎拉姆就虛弱地倒下。“我要分裂了。”納帕爾繼續說道：“當時簡直瘋了，我們陷入了長達半年的混亂。”米莉亞說道：“我能想象得到。”萊德總結道：“所以到頭來，我們還是見不到莎拉姆，對吧？”納帕爾大笑着說道：“氣氛變得太沉重了。既然你們大老遠趕來，要不要四處看看，轉換一下心情？”米莉亞低聲回應道：“不，我們……”納帕爾勸說道：“別這樣嘛，莎拉姆大人收集了很多有趣的進化產物，那邊有完美種線、中生代氣候的空間，這邊是微縮生物室，全是他喜歡的生物，是不是很可愛？樓上還有檔案室，記錄着人類等受寵生物的數據。”萊德急切地問道：“我們能去那個檔案室看看嗎？”納帕爾大笑着回應道：“早說嘛！”他帶着眾人走上高聳的石階，如果莎拉姆大人知道，一定會興奮的，中斷分裂衝過來的。開玩笑的啦，他總是想分享這些，但老實說，我們根本不感興趣，甚至連審判者大人都會避開這個地方。雖然這不是首要任務，但莎拉姆大人一直很憐憫人類，成年人所做的一切，最終注定要由年幼的孩子來繼承。無論是戰爭，還是毀滅後的廢墟，守護那些觸手可及的弱小生命，就是我主人選擇的道路。既然如此，繼續履行這份職責，不就是我們的義務嗎？幾人來到一座巨大的黑色石門前，納帕爾按在控制台上，指紋識別光環亮起。他嘆了口氣說道：“不過想看到那個，可沒那麼容易。”萊德和米莉亞疑惑地對視。納帕爾繼續說道：“你們要有心理準備。”大門緩緩向兩側滑開，露出深邃的黑暗。幾人走進檔案室，米莉亞停下腳步，看向前方。萊德睜大眼睛看着眼前的景象，那是什麼？巨大的星雲漩渦在虛空中流轉，散發着幽暗而深邃的光芒。萊德仰望眼前的異象，問道：“這是什麼疙瘩？”米莉亞回應道：“全都是數據。”納帕爾解釋：“莎拉姆至今為止喜歡的所有信息都在這裡，因為人類也是動物，所以
大概是從細胞層面開始的。問題是他們根本沒有進行整理，我們幾千年前就放棄了，所以才變成了這樣。米利亞說道。我們需要從中找出人類的記錄，而且僅限於與母親有關的部分。按這個量，光是分類就要花上1整年。萊德震驚地大喊道：“那太晚了，審判就在後天。”米利亞回應道：“我會試着做點什麼。”萊德轉頭看向米利亞：“米利亞，你還要出席審判，不能再這樣過度勞累了。”艾亞開口問道：“我們這裡有多少能量？”萊德愣了一下：“什麼？”艾亞繼續說道：“我想使用那個放大器，能借給我嗎？”納帕爾回應道：“好的，但是沒有可以配合使用的設備。”艾亞平靜地回應道：“沒關係。”萊德露出驚訝的神色。艾亞說道：“分類讓我試一試，首先連接電源。”萊德憤怒地大喊道：“絕對不行！你的記憶功能壞了嗎？我不是說過不要在釋放限制後過度勞累嗎？以你現在的狀態，能撐過10分鐘的概率是多少？”艾亞平靜地回應道：“損壞概率88.2%。”萊德揮動手臂喊道：“看吧，你居然還想要放大器！你似乎沒意識到，如果你再超負荷，你會……”艾亞突然打斷：“萊德，你為什麼要創造我？”萊德愣在原地：“什麼？”艾亞繼續說道：“如果只是為了方便，為什麼要給我起名字？為什麼要增加微笑功能？你為什麼要創造我？雖然我討厭看你得意的樣子，但你的修理技能確實很有用。下次修理我時，用個高級點的身體，懂了嗎？”萊德憤怒地吼道：“這才是真家伙！”艾亞收回思緒說道：“我能分類的範圍可能只是滄海一粟，但那肯定會有所幫助。剩下的就交給你們了。”他飛向環形裝置中心，機械發出沉重的轟鳴聲，系統彈出紅色警告，正在進入超頻模式，開始分類。艾亞閃爍着綠色的眼睛說道：“請務必把莫里帶到我身邊。”裝置核心爆發出耀眼的藍光，狂暴的數據流如星河般炸裂，向着虛空深處急速擴散。系統界面飛速跳動，正在讀取信息。米利亞張開雙臂，引導着龐大的能量流，屏幕上浮現出古老的圖像，那是被尘封的生物記錄。萊德注視着不斷刷新的代碼，神情愈發嚴峻。一個嬰兒的圖標亮起，伴隨着複雜的基因序列，那是他們尋找的真相。無數文件被重新分類，在虛空中整齊排列。無數關於家庭與母親的定義在背景中飛速掠過，數據流變得狂暴紊亂，紅色警告標誌在虛空彈出。米利亞露出驚愕的神情，注視着失控的能量場。艾亞的零件在強壓下脫落，電弧在空氣中瘋狂跳躍。萊德看着這一幕大喊道：“這負荷太重了！”他下意識想要衝上前去，艾亞急忙阻止道：“別碰他，我能做到。”回憶在數據流中浮現，莫里躺在木板上沉睡，艾亞靜靜守護在身旁。莫里在陽光下的屋子裡奔跑，艾亞像個小尾巴一樣跟隨。莫里仰着頭，手裡拿着黑色的小方塊，純真的眼睛裡滿是期待。艾亞的核心爆發出強光，將所有搜集到的數據強行壓縮並發送出去。雷光在機械表面瘋狂游走，發出刺耳的爆裂聲。艾亞的身體劇烈顫抖，外殼在高溫下扭曲變形。萊德目眦欲裂大喊道：“艾亞！”他不顧一切地衝上前去，奔向那團毀滅性的光芒。米利亞在後方驚恐地大喊：“太危險了！”萊德伸出手掌，頂着肆虐的電弧抓向艾亞，雷鳴聲震耳欲聾，強光幾乎將他吞噬。他咬緊牙關，臉上滲出細密的汗珠。他頂着足以撕裂身體的衝擊，右手猛然合攏，在雷鳴聲中抓住了艾亞。萊德顫抖着伸出雙手，艾亞！艾亞躺在他的掌心，虛弱地回應道：“萊德。”他的綠色眼睛徹底熄滅，金屬外殼失去了光澤。萊德猛地回頭大喊：“米利亞，數據呢？”米利亞大聲回應道：“我全拿到了。”萊德咬緊牙關，眼神中透着決絕：“我們回去吧。”黃昏籠罩着遠處的建築，房間內布滿複雜的機械設備。萊德坐在操作台前，2名鳥族人守在左右，機械零件在藍色光圈中懸浮，電光不斷閃爍。萊德專注地調整能量核心，全息投影在桌面上展開，呈現出一輛摩托車的結構圖。萊德盯着屏幕，汗水順着臉頰滑落。他在昏暗的房間裡操作着複雜的終端設備，鳥族人守在身後。古老的擺鐘發出聲響，地板上散落着舊書和紙張，蠟燭微弱的燃燒。房門被推開，米利亞看向門口說道：“萊德，艾亞的情況怎麼樣？”萊德說道：“你給我的零件比我原有的好很多，所以已經足夠了，但內存狀態很糟糕，即使明天重新啟動，也可能沒有以前的記憶。明天通電後，我們必須直接問他。”米利亞低下頭說道：“那是。”萊德坐在地上說道：“別擔心，我相信那個孩子。”2人坐在堆滿書籍的昏暗房間裡，萊德說道：“數據量真的非常龐大，還有很長的路要走吧？”米利亞回應道：“是的。”萊德問道：“母親到底是什麼？不僅是一個角色，還是一種象徵嗎？”米利亞回應道：“從隱喻和愛稱來看，似乎是這樣。這是一個人能做到的嗎？你提議的母親真的能履行所有職能嗎？即使沙拉姆宅邸裡所有人加起來，恐怕也做不到一半吧。過去曾有記錄，將母親視為星辰，看來這就是母親對人類的意義。就算我模仿這裡記錄的所有母親，也不確定能否被接受。我曾抱有一絲希望能從沙拉姆的記錄中找到關於莫里生母的數據。”萊德問道：“會不會在我們沒帶出來的資料裡？”米利亞回應道：“有可能，但審判官沒有先去找，肯定有原因。也許他已經不在人世，或者被判定為無法接受莫里的母親。畢竟不是所有母親都處於理想狀態。”他拿起一個毛絨玩具，這本來應該是只小狗，一點都不像食物吧？萊德連忙擺手說道：“仔細看的話，還是有點像的。”米利亞說道：“我看到數據說，小狗是孩子們最想收到的禮物，因為那是隨人類一起滅絕的物種。沒有太多信息，我只能根據文字描述來制作。這裡的一切都是虛假的。
萊德回應道。儘管如此，莫里還是很喜歡他。莫里緊緊抱着玩偶，臉上露出幸福的笑容。米利亞輕聲問道：“他真的喜歡嗎？”萊德回應道：“是的。”米利亞說道：“說實話，我很羨慕你。”萊德驚訝地問道：“什麼？羨慕我嗎？”米利亞繼續說道：“你們一起克服了喜悅與危險，那種親密的關係。”他低着頭說道：“我也想成為那樣，所以起初我借口說是為了莫里，其實是想快點把你趕走。莫里肯定不希望那樣，強行拆散是不對的，那就讓你自願離開吧。如果給你一大筆錢，但是結果完全出乎意料，我很差勁吧？”萊德仰頭大笑：“我明白了，我們其實挺像的，我也曾卑微到去嫉妒你的程度。”米利亞站在堆滿書籍的房間，雙手操作着複雜的綠色魔法陣，光芒映照着他的側臉。萊德回憶起艾亞最後的話：“有了這些數據，贏得審判的概率是36.1%。萊德，你還記得怎麼把摩托車弄出來吧？我們得走了，現在就得走。”萊德站在陰影中，雙眼閃爍着綠光。漆黑的夜幕下，巨大的岩石建築聳立，透着冰冷的金屬質感。艙門開啟，露出充滿科技感的室內，管道與線路交錯，系統發出提示：消毒完成。莫里蜷縮在床邊，緊閉雙眼，發光的晶體在網格中輕輕晃動，發出清脆的響聲。晶體彈起，在空中劃過一道弧線，落向遠處，吊墜滾過地板，撞在遠處的牆根。莫里緩緩爬起，柵欄外出現一個身影，萊德抓着鐵欄，大聲喊道：“莫里！”莫里猛地睜大眼睛，淚水奪眶而出，大哭着衝向柵欄。萊德隔着鐵欄，張開雙臂說道：“我到處在找你呢，你一定很想我吧？對不對？”莫里緊緊貼着柵欄，任由對方撫摸臉頰，放聲大哭。萊德隔着柵欄，伸手擦去莫里的淚水：“別哭了，我會救你出來的，我們一起離開這裡。”他懸掛在建築外牆，繼續說道：“我會成為你的媽媽，甚至連爸爸也一起當了，爺爺奶奶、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。”他露出笑容，對着莫里喊道：“只要你需要，我會成為你的一切。我們要再次離開了，等現在的艾亞醒來，我們可以跑得更遠，就像以前一樣，我們3個人。但我不會那樣做，我不能讓你像我一樣活着。”他隔着柵欄說道：“仔細聽好，莫里，現在有人想把你帶走，我們都在戰鬥，但勝算很小。囚禁你的人對你的想法很好奇。艾亞也說過，我們需要去找你。如果我沒猜錯，答案就在你身上。我們需要你的力量。”他注視着莫里的眼睛，有沒有什麼辦法能傳達你的感受？莫里看着滾動的球體，發出驚叫。他趴在柵欄邊，對着萊德大喊。萊德露出疑惑的神情。莫里伸出雙手，在空中胡亂揮動，嘴裡發出含糊的叫聲。萊德像是想到了什麼，從柵欄縫隙中遞過去一本厚厚的畫冊，地面上整齊擺放着一排彩色的蠟筆。莫里趴在畫冊前，開始低頭塗鴉。陽光灑在草地上，羅迪娜牽着他的手，在花海中奔跑。鳥族人遞來果實，分享着手中的餅乾。蠟筆散落一地，莫里四周鋪滿了畫紙，汗水從眼角滑落，模糊了視線。米利亞張開雙臂，向他索要擁抱。萊德將他抱在懷裡，那是曾經最溫暖的依靠。耳邊傳來呼喚：“莫里！”莫里停下動作，呆呆地望着前方。黑暗中再次傳來聲音：“莫里！”米利亞手裡拿着十字卡片，沒錯，這是胡蘿蔔。他翻過卡片，展示着上面的單詞。莫里握着綠色蠟筆，在紙上笨拙地塗鴉，畫出長長的線條。艾亞在一旁閃爍着綠色的眼睛：“你做的真棒。”莫里回想着這些片段。米利亞再次問道：“我們要不要再試一次？這個呢？這是……”莫里抓狂地抱住頭。萊德抓着柵欄，拼命向裡張望，大聲喊道：“莫里！”莫里停下動作，呆呆地抬起頭，眼中噙滿淚水。一張卡片遞到眼前，上面畫着母親抱着孩子。卡片翻到背面，上面寫着清晰的單詞：“媽媽，這就是我的感受。”基地外牆的一角，黑色偵測球飛過，紅色核心微微閃爍。監控員盯着屏幕，疑惑地問道：“今天有人在外面清理外牆嗎？”另一名監控員操作面板：“你在說什麼？我們沒收到任何報告。”監控員指着屏幕：“那不是清潔用的繩索嗎？”同伴湊近屏幕：“開什麼玩笑？哪個瘋子會不用升降機，只靠繩子在外牆清理？”監控員對着麥克風大聲喊道：“那邊的家伙，你在幹什麼？”探照燈猛地打過去，將萊德照得通亮。基地內警報大作，有入侵者。萊德咬牙看向監控方向，神情變得猙獰。米利亞開口問道：“萊德怎麼辦？”“我相信萊德，他們一定會回來的，我也會回來的。”米利亞走上巨大的圓台，四周守衛肅立。審判者俯視着下方說道：“補丁的米利亞，開始審判吧。關於禁區的提議，目前正被積極考慮。你還是拒絕退縮嗎？”米利亞語氣堅定地回應道：“除非莫里親口說他想要離開我，否則我絕不放棄。”審判者冷冷地說道，他的智力極其低下，甚至無法掌握自己種族的語言。“你覺得你能教育這樣一個人類嗎？你甚至都不是人類。”米利亞反駁道：“我承認莫里需要關於人類社會的教育，所以我聯繫了沙拉姆的避難所，並在討論後得到了積極的回復。”審判者打斷道：“米利亞，避難所的權力屬於沙拉姆，而沙拉姆正處於分裂。你來的時候就已經知道了吧？”米利亞仰頭回應道：“沒錯，我知道，審判者大人。現在擁有沙拉姆的權利，請幫幫我。如果得到您的允許，莫里就能在熟悉的環境學習人類社會。”審判者憤怒地呵斥道：“真是厚顏無恥！你忘了他們曾疏於對那個孩子的照顧嗎？”米利亞平靜地說道：“他們是沙拉姆領地內避難所的照顧者，他們正努力保護孩子，在人類的戰爭中繼承沙拉姆的遺志，守護那些弱小的生命。照顧生命總是困難的，我們必須理解，他們也是會犯錯的生物。請記住，我們過去也曾有過悔恨，
當我們在毫無意義的派系爭鬥中，遲鈍地意識到那些擁有知識的造物正被當作犧牲品時，在那之中最感到悲傷的人，審判者大人，那個人不正是您嗎？審判者回應道：即便我們能理解他們犯下的錯誤，但你如何證明僅憑你一個人就能承擔起作為監護人的職責？米利亞抬起指尖，釋放出一串綠色字符。審判者疑惑地問道：這是什麼？米利亞平靜地回答道：這是我們補丁成員提交的一份聲明，他們告訴了我這些。屏幕上閃過一份份申請名單，他們想成為媽媽、奶奶或父親。其中一人說道：人類社会已經崩潰得太嚴重了，如果監護人的責任實在太過沉重。另一人接着說道：那就由我們來共同分擔。審判者冷冷地問道：你是說要和那個孩子玩过家家遊戲嗎？米利亞，無論初衷有多好，這種關係都存在等級，且是不平等的。你對那個孩子來說可能是危險的，你比任何人都清楚權力帶來的力量是多麼危險。大人與孩子的不平等對人類來說也是一樣。米利亞回應道：審判者賜予的力量一直以來都在保護我，但如果您判定這股力量對茉莉會造成危險的話，我願意放棄這股權力的力量。審判者憤怒地呵斥道：真是愚蠢至極，你竟然敢拒絕審判者賜予的能力？你真的認為自己適合那個孩子嗎？你覺得自己能成為一個完美的母親嗎？米利亞低頭看着地面，我不知道，即便查閱了海量的相關數據，我依然找不到答案。也許直到茉莉離開我身邊的那天，我也無法觸及終點。他抬起頭，眼神变得堅定。雖然我可能知道世人眼中母親的定義，但關於茉莉的母親究竟意味着什麼，這件事只有茉莉能決定。我希望能由我們來陪伴她，去尋找那個答案。他雙手合十，祈禱道：所以求您了，請給我一個機會。高台上的審判者說道：審判長，他現在只是在訴諸情感，而且目前還沒有證據能證明那個孩子是自願跟從他的。大廳盡頭的大門突然緩緩開啟，審判者憤怒地呵斥道：誰敢在審判期間擅自打開這扇門？米利亞驚訝地回過頭，看向大門的方向。大廳上方的玻璃瞬間崩碎，一輛巨大的摩托車伴隨着繩索從高空墜入審判場。審判者們驚愕地看向天花板，米利亞睜大眼睛看着眼前的混亂。萊德駕駛着機車重重砸落在地面，藍白色光束貫穿黑暗。米利亞驚恐地大聲喊道：萊德！萊德仰望虛空，墜入無盡的黑暗，星雲在眼前劇烈收縮，爆發成巨大的光球。審判者俯視着下方說道：通緝編號250106，萊德，竟敢闖入審判室，你一定是瘋了。萊德低着頭冷笑道：難道你們不知道嗎？從一開始，正常人就沒法撫養孩子。他指着審判者說道：你很好奇茉莉在想什麼吧？他拿出一疊紙，這就是答案，這是他寫給你的信。審判者說道：這確實是那個人類親筆所寫。萊德懸浮在星雲中心，我知道我真的很糟糕，但他喜歡我，為了他，我什麼都願意做。審判者張開雙臂，聲音響徹星空：我將降下審判。茉莉跌入漆黑的深淵，身體不斷下墜，一只巨大的星雲之手溫柔地接住了她。茉莉靜靜地漂浮在星海中，四周充滿了夢幻般的絢爛光芒。審判者說道：當我抵達終點時，願你能過上你所渴望的生活。茉莉的紅色披風在星風中飄向遠方。審判者注視着她，米利亞說的對，圓滾滾的，真的很可愛，再沒有比這更完整的愛了。現在回家吧。微風拂過藍天，茉莉閉着雙眼，靜靜躺在草叢中，陽光灑在她的臉上。茉莉緩緩睜開眼，神情有些迷茫。她坐起身，環顧四周，發現自己置身於無邊無際的綠草地。她睜大眼睛，看到地平線上出現了一群身影。米利亞一邊奔跑，一邊用力揮手。茉莉仰起頭，露出燦爛的笑容。無數張稚嫩的畫紙在空中飛舞，記錄着過往的點滴。審判者三足伸出手：法官大人，這些證據我們該如何記錄？他張開雙臂，用力撲向幾人。審判長看着漫天畫紙，輕聲回應道：記錄的名字就叫做尋找媽媽的旅程吧。茉莉靠在萊德與米利亞肩頭，露出了最幸福的笑容。她歡快地喊道：媽媽！萊德轉過頭與米利亞相視一笑。大家聚在草地上，身影漸漸遠去。陽光穿過窗戶，照進安靜的房間。鳥族人正趴在桌子上，沉沉地睡着了。桌上的黑色裝置發出微弱的光芒，屏幕中心綠色的進度條正在緩慢加載。從此以後，他們幸福地生活在一起。艾亞問道：你是誰？萊德和米利亞站在房間中央。艾亞繼續問道：這裡是什麼地方？鳥族人焦急地喊道：艾亞女士，這是萊德，你不記得了嗎？艾亞冷淡地回應道：恐怕我不認識長得這麼醜的人。吉爾默默注視着一切，正如我那天想的一樣。鳥族人焦急地問道：我們該怎麼辦？茉莉能理解記憶受損這個概念嗎？如果艾亞女士不認得她，她肯定會很困惑。艾亞靜靜坐在墊子上。米利亞開口說道：先向彼此解釋清楚，晚點再安排見面吧。茉莉推開房門，衝向屋內的同伴。鳥族人在身後喊道：等等，茉莉！茉莉跑到艾亞面前，張開雙臂喊道：奈亞！艾亞驚訝地跳了起來，雖然發音還不準，但聽起來很像我的名字，不是嗎？茉莉，到底發生了什麼？萊德看着艾亞說道：聽起來像在演戲。艾亞說道：人類幼崽會突然開口，這個聰明的小寶貝簡直是天才。我本想裝傻，多騙一點升級零件，但茉莉太感人了，我忍不住了。萊德大聲吐槽道：直接說你想，正常交流就行了。艾亞說道：萊德就是沒常識。萊德憤怒地大喊：你知道用在你身上那些零件有多貴嗎？艾亞轉頭看向茉莉說道：該到茉莉的吃飯時間了，難道你不知道無私奉獻才是父母的愛嗎？萊德氣得滿頭青筋：你還挺能說的嘛。米利亞站在一旁，靜靜看着他們爭吵。
藍天白雲下，草坪上矗立着一座宏偉的白色莊園。鳥族人緊緊抱住茉莉，他閉上眼睛，感受着重逢的喜悅。茉莉乖巧地依偎在鳥族人懷裡。另一名鳥族人興奮地喊道：“我也想抱茉莉。”同伴遞出一個黃色箱子。好啊，那就拿這個。鳥族人伸手進箱子，拿出一張紙條：“37號。”同伴平靜地解釋道：“申請人太多了，為了公平起見，我們決定抽籤決定順序。順便說一下，茉莉的吃飯和休息時間也算在等待時間內，請20號以後的開始排隊等待。現在是茉莉的吃飯時間。”鳥族人顫抖着說道：“竟然這麼有系統性。”吉爾獨自坐在長椅上，看着熱鬧的走廊。他低下頭，看着手中的紙條，上面寫着64號。窗外的樹葉在陽光下搖曳，地板上散落着塗鴉的畫冊。陽光灑進寬敞的卧室，巨大的木床被鋸掉了4條腿，矮矮的貼在地面。鳥族人舉着鋸子說道：“這張床對茉莉太高了，所以把腿鋸掉了。”茉莉在被窩裡縮成一團，睡得正香。她猛地吸了一口氣，驚醒過來。萊德躺在旁邊，守護着幼小的孩子。茉莉揉着眼睛，迷迷糊糊地坐起身。她回想起夢境，夢裡有萊德，還有米利亞和艾亞，大家幸福地聚在一起。米利亞和艾亞已經不在這裡了。茉莉看到地上的小狗玩偶，她翻身下床，光着腳踩在地板上，抓起地上的小狗玩偶。她拖着玩偶走向沉重的木門，用力推開一條縫隙，陽光透過高處的窗戶灑在走廊裡。吉爾靜靜站在走廊盡頭，他轉過頭看向走廊另一端。茉莉揉着惺忪的睡眼，拖着玩偶呆呆地站在原地。他搖搖晃晃地跑向吉爾，吉爾顯得有些慌亂，小心翼翼地伸出黑色的雙手。他單膝跪地，溫柔地抱起茉莉。茉莉開心地笑着，笑聲回盪在走廊裡。路過的鳥族人們停下手中的活，欣慰地看着這一幕。萊德躺在床上，聽着遠處的笑聲，嘴角微微上揚。鳥族人們聚在一起，開心地大笑起來。現在終於有家的感覺了。鳥族人握緊掃帚，大聲宣布道：“開始大掃除吧！”鳥族人舉起掃帚和掸子。既然茉莉已經回家了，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整潔。在乾淨的家裡，孩子們才能健康成長。其中一個鳥族人停下動作，看着手中的紅皮書，發出疑惑的聲音。同伴走過來問道：“怎麼了？”鳥族人回應道：“這是我們在避難所撿的書，我本想整理它們，但只看封面，根本不知道裡面寫了什麼。”同伴湊過去說道：“這種事常有，我來幫你吧。”另一個鳥族人走近問道：“你們在做什麼？”鳥族人們圍坐在書堆旁，翻閱着書頁。原來是這樣，這信息真有趣。鳥族人首領大聲喊道：“為什麼大家都在偷懶不去打掃？”同伴驚叫道：“我們不知不覺就停下了。”鳥族人首領說道：“整理書籍太危險了，還沒意識到就沉迷其中。”同伴笑着說道：“打掃的時候看書果然更有趣吧？”茉莉推開門，悄悄探出頭。鳥族人問道：“茉莉，你也想試試嗎？”茉莉連忙點頭。鳥族人遞出掃帚，握住這個地方，像這樣左右移動。茉莉用力揮動掃帚，重重擊中鳥族人的腹部。茉莉倒在地上哀嚎，打掃工具變成了可怕的武器。看來掃帚真的很危險。鳥族人站起身招手說道：“茉莉，我們要不要換一種打掃方式？”茉莉疑惑地歪着頭。鳥族人指着前方說道：“快過來，仔細看好了，像這樣鋪平，然後整齊地疊好。茉莉，你想試試嗎？”茉莉蹲在地上，認真地擺弄布料。鳥族人看着疊好的衣物，這樣茉莉就能輕鬆打掃，我們也能省點心。茉莉身後的衣物突然散落成一團，鳥族人驚叫道：“什麼？”他看着堆積如山的亂麻，這簡直是無盡地獄。明明一直在努力，卻又回到了原點。同伴神情嚴肅地說道：“這樣不行，必須給他更簡單的活，對我們來說也更輕鬆。”一名鳥族人突然靈光一現，看看這個工作怎麼樣？像這樣抓着布，擦掉牆上的灰塵就行。茉莉用力點頭。鳥族人興奮地說道：“就是那樣。”同伴讚嘆道：“好主意！”茉莉抱着抹布走向裝滿水的大木桶，她站在木桶邊，看着水面上的倒影，發出疑惑的聲音。她將抹布按進水裡，濺起大片水花。茉莉擦了擦額頭，現在看起來真的很乾淨，不是嗎？同伴拄着掃帚回應道：“是的，終於打掃也完成了。”茉莉突然揮動抹布，帶起一陣狂風，水滴四處亂濺。她抓起抹布，用力擦拭自己的臉。鳥族人發出慘叫：“救命啊！”茉莉被埋在厚厚的泡沫堆裡，開心地笑着。萊德推開門，輕聲喊道：“茉莉！”他看着滿地狼藉，無奈地說道：“哎呀，我們來得太晚了，真是慘不忍睹的景象。”鳥族人拿着掃帚走在灑滿陽光的走廊，他突然停下腳步，發出驚叫：“什麼？”牆上布滿了彩色塗鴉。鳥族人氣憤地說道：“牆上又有亂塗亂畫。”他蹲下身子，用力擦拭牆壁。說真的，再這樣下去，整面牆都會變成素描本，這絕對對健康有害。他看着牆上的塗鴉，陷入沉思。他停在木櫃前，左右觀察，隨後哼着輕快的小曲，轉身離去。他疑惑地環顧四周，奇怪，茉莉跑哪去了？櫃子後面那幅塗鴉被保留。巨大的轟鳴聲瞬間席捲了整座宅邸，藍黑色的能量從建築中心噴湧而出，直衝雲霄。